我喜欢这个功利的世界。作者咪蒙。序言：擦，我怎么就成了励志女王了？咪蒙，你堕落了。我的一个粉丝痛心疾首地批评我。听了这句话，我吓了一跳。我是吸毒了还是卖淫了？后者实在是不可能啊，没人买啊。细想一下，他的话也有点道理。我之前的书写的是不要把人生浪费在正事上，现在的书写的是的，我更喜欢努力的自己。我之前的标签是混世魔王，现在我的标签是励志女王。我怎么就成了励志女王了？说起这个新人设，我还真有点不适应呢。怎么办？更可怕的是，别人觉得我是道德沦丧，可我觉得这是进步和成长。我终于知道努力到不自知是什么感觉了。前段时间助理说，你为什么不去知乎回答你最努力的时候努力到什么程度这种问题？我说我配答这个问题吗？我没有很努力啊。助理翻了个白眼说，你已经努力到很变态了，你也不想想你以前是什么样的。以前的我写了一篇稿就觉得自己太刻苦太勤奋，要玩1周才能缓过来。以前的我一天工作2小时就觉得对自己太残忍了，于是就心安理得地刷微博和逛豆瓣了。以前的我把拖了1年的稿子完成，就觉得自己很了不起，发朋友圈炫耀求表扬。我变了，现在的我每天工作14个小时以上，每天晚上写稿写到眼睛都睁不开，到了半夜1、2点，看着电脑上的字已经开始模糊了，大脑已经不反应了，才无奈地点个小龙虾，立马满血复活接着写。现在的我刚做完手术，医生说让我做一个后续治疗，我就一边做治疗一边跟助理讨论工作。做完治疗打吊针，我拿出电脑一边打吊针一边写稿，被护士骂了。护士说，你输液的那只手不能动。也对哦，怎么能一边输液一边打字呢？于是我就单手打字了。现在的我在出租车上写稿，在机场候机厅里写稿，在高铁上写稿。朋友说，你就是一个行走的写作机器啊。被他这样一说，我也觉得自己有点变态。我强行给自己放了个假，去杭州旅游，在一家烧烤店等肉烤好要等10多分钟，我就条件反射掏出电脑开始写稿，然后又被朋友骂了。第二天我不敢带电脑了，在景区的时候我总觉得少了点什么，于是我掏出手机接着写稿，朋友发誓再也不跟我去旅游了。朋友很郑重地跟我说，你现在已经像毒瘾患者了，你应该像戒掉毒瘾一样戒掉你的勤奋。我为什么要戒掉？我做着自己喜欢的事儿，我为之狂热，为之快乐啊。我享受还来不及，我为什么要戒掉？就像其他人通宵打游戏，通宵刷网文，通宵看韩剧，他们会觉得累吗？不会吧。我也一样啊。对我来说，写稿本身就是一件好玩的事儿，而且知道自己每一篇稿子都有几百万的人等着看，我这种天生的人来疯一下子就来劲儿了。当写出好句子的时候，我那种雀跃和兴奋，我旋转跳跃闭着眼，我穿过汹涌人潮，搭上云霄飞车，越过巴黎铁塔，冲破大气层，站在月球上大喊了一句，咪蒙，你好牛。以上这段看上去可能有点像吸毒，但是我以我的体重郑重发誓，我真的没有嗑药。更重要的是，当我写出的文章对别人的人生有了正面影响的时候，那种感觉比什么都爽。就像有粉丝说，他准备考研太晚了，本来已经觉得没希望了，看到我那篇你觉得为时已晚的时候，恰恰是最早的时候，第2天就去报了名，咬牙开始疯狂读书，进入地狱式学习，
后来考上了人大。有粉丝说，一直想辞职做自己喜欢的事，追寻自己的梦想，但是舍不得体制内的舒适和安逸。看到我那篇我为什么辞掉稳定的工作，当晚就打了辞职信，现在在摆地摊儿。开个玩笑，现在他开了个很小的书吧，没有赚很多钱，但他很快乐。还有2个粉丝因为都喜欢我的文章，认识了，相爱了，结婚了，还给我发了喜糖。如果你要问我写作的意义，那就是在这些反馈当中，我获得了巨大的价值感。这也是我每一天投入新的写作中都元气满满的原因。这也是我经常为自己稿子写得不够好而深深自责的原因。好吧，如果你非要说勤奋是一种毒品，我觉得我还要加大剂量呢。说实话，我真心不觉得自己有多努力。别人说，咪蒙你好强哦，你这半年就写了30多万字。我说30多万字很多吗？很多网文作者半年可以写100多万字呢。如果说努力和拼尽全力之间有什么区别，那就是当你努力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已经拼尽全力了。当你拼尽全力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还不够努力。最后，我想感谢在这段时间里，在这么多个孤独的夜晚，陪伴我写作，给我鼓励，为我加油的蒜蓉小龙虾、香辣小龙虾、13香小龙虾、清蒸大闸蟹、香辣蟹、水煮鱼、酸菜鱼、豆花鱼、松鼠鱼、水煮牛肉、草莓糖葫芦、咖喱乌冬面、紫井、三文鱼刺身、韩国烤肉、泡菜饼、海鲜饼、辣牛肉汤、泡菜汤、辣豆腐汤、石锅拌饭、炒杂菜、炒年糕、炒米肠、烤秋刀鱼、麻酱烧饼、香辣锅、干锅牛蛙、麻婆豆腐、口水鸡、凉拌猪肚、钵钵鸡、麻辣烫、酸辣粉、毛血旺、盐水鸭、盐焗鸡、砂锅虾、蟹粥、炒花甲、糖醋排骨、酸汤肥牛、酱猪蹄、烤乳猪、虾饺、烧麦、糯米鸡、粉果、马蹄糕、叉烧包、蟹黄包、奶油鸡蛋卷、肠粉、干炒牛河、湿炒牛河、艇仔粥、极地粥、猪红汤、伦教糕、萝卜糕、咸水饺、凤爪、卤牛杂、薄饼、潮州牛肉丸、普宁豆干、金针肥牛卷、菠萝古老肉、蒜蓉金针菇、辣味煲仔饭、叉烧、滑蛋牛肉、客家甜酒鸡、客家酿豆腐、猪脚姜、烧鹅、虎皮尖椒、糖醋里脊、蒜蓉粉丝蒸扇贝、凉瓜牛肉、香煎芙蓉蛋、蒜蓉开边虾、三杯鸡三杯鸭、醉鸡、酱猪蹄、宫保鸡丁、夫妻肺片、鱼香肉丝、粉蒸牛肉、粉蒸排骨、猪肚鸡、回锅肉、东坡肘子、火锅、烫毛肚、烫腰片、烫猪脑、烫滑牛肉、烫豆花、烫鸭肠、烫黄喉、烫鱼片、烫肥牛、烫猪蹄、烫鸭血、烫酥肉、烫五三头、烫泥鳅、烫牛蛙、烫牛丸、烫虾滑、烫鱼滑、烫豆腐、烫油豆腐、烫烧粉、烫豆皮、烫腐竹、烫魔芋丝、烫竹笋、烫竹荪、西红柿炒蛋、灯影牛肉、青椒鱼、担担面、红油饵丝、串串香、川北凉粉、凉面、豌豆小面、兰州牛肉拉面、老妈蹄花、冒菜、红烧排骨、冷吃兔、蒜泥白肉、烙坛子、张茶鸭、汽锅丸子、汽锅鸡、过桥米线、牛肉米线、肥肠米线、排骨米线、热干面、腌笃鲜、蚂蚁上树、杭椒牛柳、辣子鸡、红烧牛肉、肉夹馍、凉皮、米皮、大盘鸡、甜水面、中水饺、龙抄手、锅贴、猪臀骨拉面、海鲜拉面、日式担担面、烤鱿鱼、盐烧三文鱼、烤青花鱼、烤银鳕鱼、烤鳗鱼、五谷原味炸鸡、天妇罗、草莓冰淇淋、巧克力冰淇淋、香草冰淇淋、蛋包饭、四川泡菜、宫爆虾球、干烧大黄鱼、清蒸鲈鱼、松仁玉米、蛋炒饭、章鱼小丸子、东坡肉、煮千丝、煎酿青红椒、香煎芙蓉蛋、四喜豆腐、鱼香茄子煲、滑蛋虾仁、
龙骨玉米汤、文昌鸡、盐鸡、梅菜扣肉、鱼头豆腐汤、脆皮鸡、黄金咸蛋卷、椒盐鱼下巴、板栗宝蹄花、酱鸭、酱鸭舌、鹅肝、醉泥螺、西湖醋鱼、熏鱼、麻油萝卜、盐水煮毛豆、马兰头拌香干、东坡肉、洋葱爆腰花、冬笋炒羊肉、干菜焖肉、铁板牛蛙、板栗烧鸡、狮子头、海苔肉松豆腐、龙井虾仁、秘制莲藕、红枣莲子、腐皮卷、汤圆粽子、九转大肠、醋溜白菜、泡椒肥牛、罗宋汤、菲力牛排、海胆饭、茶泡饭、寿喜烧、酸辣土豆丝、清炒土豆丝、鸡蛋卷、干腰合炒、凉拌牛肉、蟹黄豆花、青椒皮蛋、腌笋腊肉、椒麻鸡、椒麻排骨、小炒黄牛肉、红烧带鱼、糖醋带鱼、凉拌折耳根，排名不分先后。咪蒙写于北京朝阳区望京某某餐馆，2016年4月18日。我的爸爸要结婚了。你的爸爸要结婚了。听到这样的通知，该做出什么表情？给出什么回应？我没有事先排练过，我花了一点时间去了解这个句式的意义。我的爸爸要结婚了，这是他第3次结婚，和谁呢？这个问题我并不想问，只要不问，他对我的影响就会减弱。只要不问，其他人很快就会忘掉。这是我超越现实的方法，似乎也不太管用了。爸爸第1次结婚是和妈妈。妈妈年轻时皮肤白皙，气质温婉，同时追求她的有4、5个。之所以选择了爸爸，因为他聪明，口才好，长得不错。在外公看来，妈妈是下家，家里虽然穷，起码是书香门第。妈妈是幼儿园教师，一直做着作家梦，爱看《收获》《人民文学》之类的文学杂志。爸爸是爷爷58岁高龄生的，小学还没读完，交不起学费就辍学了。爸爸进床单厂当了工人，下班也接些木匠活。我家的床有极其复杂的雕花，是爸爸做的。小时候很喜欢待在爸爸做家具的现场，看着墨线从轮子里放出来，贴着木头，轻轻一弹，印下漂亮的黑色直线，等着爆花一层层掉下来，集齐一堆，撕成我想要的形状。在我眼里，木工真是了不起的职业，如果他愿意，可以再造一个王国。爸爸还很会钓鱼，周末的早晨，他带我去嘉陵江边，他拉着钓竿等鱼上钩，不一会儿就能钓到好几条，够我们好好吃上一顿了。我在旁边画画，尝试用水彩表现出江水波光粼粼的样子。爸爸更大的业余爱好是赌博，一年365天，他大概有300天都在外面打牌，除夕也不例外。但我每一次生病，他都没有缺席过。4岁时我得了猩红热，住院1个多月，他每天下班来医院陪我，跟我比赛吃橙子，他一口气吃7个，我吃6个。6岁时我的脚后跟卷进自行车轮，一块肉掉下来，血滴了一路，他背着我飞奔去医院。7岁时我得了肠梗阻，胃管从鼻子插进去，呛得我眼泪直流。爸爸不忍心看，站在病房门口，眼眶有点红。读小学那几年，爸爸每天早上骑着编3轮车，四川方言里叫拔耳朵车，先把妈妈送上班，再送我上学，之后才折回去，骑很远的路上班。他是迟到大王，他们厂门口有块小黑板，
每天公布迟到者的姓名，别人的名字是用粉笔写的，爸爸的名字是用油漆写的。我上了初中，爸爸开始做生意，成了老板。他的身边多出一个红颜知己，也是他的合伙人。那个女人有老实巴交的丈夫，以及把活青蛙抓起来往嘴里塞的彪悍儿子。爸爸常常组织我们两家人聚会。有一次去嘉陵江边游泳，那个女人的泳衣肩带掉了，露出一边的胸部。爸爸很友善地提醒了她，是我早熟吗？我从她自然的语气中读出了不自然的信息。爸爸请他们一家三口来我们家吃饭，大概是沉浸在热恋中的缘故，他非常殷勤，亲自下厨做了大鱼大肉，让我打点杂，剥几个松花蛋。我动作慢了点，他着急之余扬手给了我一耳光。爸爸不常打我，大概1年1次。这一次因为我耽误了他的意中人早几分钟吃上松花蛋，这也许就是爱情的力量吧。那时我很胖，那个女人喜欢调侃我，说这样胖下去以后会嫁不出去。爸爸也跟着附和，讽刺我说，是啊，你晚上睡觉还嫌床太硬，一身肥肉怕什么床硬啊？一个男人为了向心爱的女人表忠心，一定要舍得拿自己亲近的人开导。他和她是一窝的，我和妈妈成了他们的外人以及敌人。家里成了肥皂剧的现场，每天定时上演哭闹、吵架、翻脸无情、互相羞辱的戏码。有天晚上，爸爸按惯例在外面赌博，那个女人带了她新泡上的小白脸来我家，找我妈理论。因为妈妈白天骂了她，她要报仇。他们一个扯着我妈妈的头发，一个架着我妈妈的胳膊，把她拖在地上，一边拖一边打。这是离我距离最近的一次殴打了，我就置身于殴打之中。妈妈生得瘦弱，在他们的双重夹击下，身上都是淤青。她哭喊着与他们撕扯，从没见过妈妈如此无助，如此狼狈，如此绝望。我脑子里一片空白，身体自行下了判断，径直去厨房拿了一把菜刀举起来，准备砍向那两个人。我撂下狠话，你们都他妈的听着，老子一定杀了你们。一个13岁的少女，倘若瘦一点美一点，手持菜刀发表这么摇滚的宣言，多少有点靠边，写点电影的味道。他们被我短短的一句威胁吓到了，放开我妈妈，忙不迭地逃跑，一路窜下楼梯。菜刀的威慑力真不错，这段讲值像菜刀的植入广告。妈妈说，为了我，她不能离婚，必须维持家庭的完整。有时候放学回家，想到妈妈为了自己委曲求全，我开始厌弃自己。我算不算伤害妈妈的帮凶呢？如果这世上没有我，会不会变得和谐一点？骑着自行车，两行眼泪背叛了地心引力，被风吹着往后飘散，那画面有点喜感。那段时间，我每天晚上都失眠。失眠的主题是，我该如何保护妈妈，该如何报复他们。我阅读侦探小说，设计各种杀人方案，甚至想过绑架那个女人的儿子，那个吞活青蛙的儿子。因为长期失眠和头痛，我去精神病医院看过病，医生说没什么大问题，或许抑郁症是种高级的病，我还不配得。爸爸是嫌剧情还不够复杂，收视率不会太高吗？有天下午我旷课回家，打开大门，听在小房间里妈和保姆在床上调笑，我心跳超速，不知所措地从家里逃出来，拿菜刀砍人的勇气去哪儿了？去哪儿了？去哪儿了？对妈妈，她越来越冷漠。妈妈发烧在家，她不闻不问。一次吵架，她把妈妈推到地上，妈妈撞到了床角，腰部受了也重伤。爸爸说自己很善良，因为他很爱小动物，冬天把家里的小狗着凉，半夜起床给他盖被子。这么看来，爸爸确实是宅心仁厚的动物保护主义者。可是他的发妻
他的家人也是动物啊。很多时候我的固定食谱就是眼泪拌饭，咸咸的，味道不错。爸妈终于离婚了，妈妈心情不好，有时候顶一句嘴就会给我一耳光。如果打我耳光他会开心点倒也无妨。我每个月要见爸爸，需要拿生活费。爸爸说他一直很爱我，我分不清他是在演戏，还是说这就是所谓的人格分裂。你爱我，却以伤害我和我最爱的妈妈的方式来表达。1年之后，爸爸多次找妈妈忏悔，声情并茂，他们又复婚了。爸爸说他对外面那些女人彻底死心了。爸爸死心之后，跟自己手下的会计好上了。他的一大特异功能是小三儿永远都是窝边草，一定要给妈妈就近的羞辱。他和妈妈之间又调成了吵架模式。我考上大学去了外地，他们继续吵，继续冷战，继续敌对。寒暑假回家，爸爸和朋友们在家里吃饭喝酒，高谈阔论。他们是同类项。小三儿出入夜总会，以拥有多位情人为荣。爸爸说守着一个女人过一辈子是一个男人无能的表现。我在自己的房间冷冷地想，该给你们发奖杯表彰你们的乱搞吗？他们谈出兴致了，探讨起夜总会小姐的使用心得、性病治疗经验、包养各种款式女人的价目表来，气氛非常热烈。我的爸爸也许早就忘了自己的女儿就在隔壁。当他欢快地跟朋友们分享自己跟一个洗脚房姑娘砍价的故事时，我很想做点什么，比如割开自己的动脉，把不太干净的血打包还给他。时隔多年，如果可以，我想回到那个晚上，告诉爸爸我自己的狭隘理解。所谓成功，无非就是你身边的人因为有你而感到快乐，而一个男人能给你孩子最好的呵护，就是永远爱他的妈妈。如果你做不到，至少不要太嚣张、太自我，这会影响孩子对人性的判断。人性固然是复杂的，但没必要撕毁得如此彻底。有一次我去大学同学家，饭桌上看到他爸爸给他妈妈夹菜，耐心地听他妈妈唠叨，说自己在家里的地位排名第4，仅次于老婆、女儿和一条狗。我突兀地起立，假装去上厕所，让眼泪可以自由释放。原来正常的家庭是长成这样的，正常的爸爸是使用这些语言的。这些事，这些感受，我从不对身边的朋友讲，说出来又怎样呢？考验对方安慰和敷衍的技巧吗？不过是徒添尴尬罢了。我擅长装开朗，开朗到浮夸的程度。总有人说单亲家庭的人心里多少有些不正常，我努力扮演正常还不行吗？是的，单亲家庭的孩子都是演技派。父母再次离婚，听到这个消息我有点解脱，单亲家庭总比虚假家庭好。妈妈现在回想起来，自己最大的错误就是没有在发现丈夫出轨且翻脸无情时及时放手。对老派的中国人而言，离婚是一个惨烈的词，妈妈总想绕过它。她多花了10几年浪费在一个不爱自己的男人身上，而一个不爱你的男人，他的破坏力是强大的、可持续的、螺旋上升的，他不吝每天展示全新的冷漠无情。离婚之后的妈妈反而变得轻松愉悦，她把和爸爸斗气的时间省下来，做自己真正喜欢的事儿，重新学习与世界相处。她学习跳舞、读小说、玩微博、听音乐会。这世上少了一个苦情的女人，多了一个文艺师奶。而我目睹爸爸和他同辈的大部分男人，对自己的发妻从细心呵护到横眉冷对，爱情完全就是易碎品，随时毁坏，随时另起一行。
那时候我怀疑所谓永恒的爱情只是文艺作品里的意淫，山盟海誓是自欺欺人，厮守一生是痴人说梦。幸福的人是沉默的，他们只顾着幸福，舍不得拔出时间来展览自己的完满。不能因为你没看见就否定真爱的存在。暗恋我10多年的男人对我表白之后，我说爱情都是瞎扯淡，他这样回答。他是我的幼儿园同学，小学、初中都是同班，大学毕业之后，我们先后到了同一个城市，在同一个单位、同一间办公室工作。从恋爱到结婚，这11年，我们几乎每天都24小时相处。他说他爱我，早就超过了爱自己。他用他的坚定，他的顽固，他的偏执，治好了我的悲观。有人说，你的爸爸又何尝不是10多年之后才感情变异的呢？是的，曾经完好的家也几乎是在一夜间瓦解。对于单亲家庭出身的人而言，安全感是稀缺资源，身处幸福之中，反而有隐隐的负罪感。我配吗？接下来会进入灾难时段吗？我想掐幸福一把，增加点真实感。如果我特别珍惜他，挽留他，幸福这家伙是不是可以跑得慢一点？爸爸因为生意失败，这几年过得相当落魄。当年豪值万金的他，现在吃一碗10几块的红油抄手都心疼不已。我也许该恨他，但是送我上大学时他的不舍，他的眼泪是真的。每次打电话，他对我的叮嘱和念叨是真的。每次见面，他不再笑我胖，让我多吃点，长胖点更健康，是真的。我过年回家生病打吊针，他在旁边担心不已，是真的。他哪怕经济上再窘迫，也不好意思主动跟我说，怕增加我的负担，是真的。我过生日，他打电话很感慨地说，还记得我出生后的第一声啼哭，也是真的。最近他要结婚了，他跟我妈妈打电话深情表白。在他心里，我是第一位，我妈妈和我外婆是第2位。我不知道现在和他结婚的女人是和我并列第一，还是和我妈妈、我外婆一起并列第2。爸爸也许不是影帝，只是他的感情总是呈网状分布。他最早的那个情人，那个气势汹汹的带着小白脸来殴打我妈妈的女人，我还来不及报复，她就得了乳腺癌，切掉了1只乳房，不知道是不是游泳时走光的那只。是地下天鹅绒说的吗？哪里有什么安之若素？我只是把他们相信奇迹的时间拿来相信报应了。如何在这操蛋的世界里保持快乐？我说过，我的情绪分为高兴、很高兴和非常高兴。每一个跟我相处过的人都觉得像我这种24小时脸都笑烂了的傻肯定是从出生到现在就一帆风顺，人生的最大挫折就是眼睫毛又掉了2根吧。等他们看到我写的我的爸爸要结婚了，都觉得不可思议，从这种家庭出来怎么可以这么乐观这么二。其实我爸这事儿还有新进展。前年底我爸让我给他8万块，他拿来给情人作为分手费，因为纠缠这么多年他也腻了。呵呵，他也说得出口。我没理他，于是他就没跟小三儿分手，于是小三儿就怀孕了，于是去年生了个儿子。不得不说，我爸肾功能真好，我的弟弟比我的儿子还要小7岁。人生还能更无厘头吗？比这更荒诞的是，我爸说起这事儿，认为造成这种后果都怪我，谁叫我不给那8万分手费呢？害得他现在60多岁高龄还要抚养小孩，多可怜。我去，我被他的神逻辑惊呆了。即使如此，我还是该干嘛干嘛，继续没心没肺的活着。
坦白说，今天要不是写这篇文章，我差不多都忘了这事儿了。不然呢，我该每天以泪洗面吗？我以泪洗面，这事儿就能解决吗？到底为什么我可以做到这么乐观？为什么很多人跟我经历的事儿的狗血程度差不多，甚至比我还轻点，却比我痛苦10000倍？柴静在《看见》里说过一句话，痛苦不是财富，对痛苦的反思才是财富。我总结了一些我的独门经验，对大家或许有用。1，别以为快乐和痛苦是一种情绪，你左右不了。不是的，对一件事怎么看，你会做出什么反应，不是情绪决定的，是你的思维方式决定的。坏事有多坏，取决于你自己。同样是踩到一坨狗屎，有人觉得自己走了狗屎运，搞不好要发财了，于是暗爽；有人觉得狗屎这么脏，自己倒了血霉，于是沮丧。你看，你开不开心不是屎决定的，是你怎么看待这坨屎决定的。你的情绪你是可以管理的。有了这个基础认知，我们才能来谈怎么让自己更快乐。2，不要为自己控制不了的事儿纠结或难过。通常一件坏事发生，我首先会考虑的是，这事儿我能控制吗？能改变它的走向吗？就拿我父母的事说，他们离异是我的错吗？不是。我如果难过下去，对他们和好有帮助吗？没有。我如果乐观起来，带动妈妈也变得乐观，是不是更好？那么就让眼泪滚回泪腺，我乖乖的读书，努力上进，考上研究生，找个自己喜欢并擅长的工作，写书，延续妈妈的作家梦。只有我自己变得强大，才能保护妈妈。所以我不会把时间浪费在难过上。与其去纠结自己改变不了的事儿，不如去做些什么，让自己过得更好。唯有自己变好，才能守护自己的所爱，其他都是废话。3，在一个比较长的时间轴上看当下的苦难。当我遇到一件不爽的事儿，我就会想，3年之后我还会在意这件事儿吗？还会记得吗？答案往往是并不会。既然不会，那我现在生个屁的气啊！赶紧节省时间，滚去看电视、逛淘宝、胡吃海喝啊！想一想，有多少你当初觉得天崩地裂的事儿，现在看来就是些鸡毛蒜皮。人生多短啊，从出生到死只有900多个月啊，难过1分钟都是巨大的浪费。4，所有金钱上的损失，我都特别想得开。损失了钱，我会想，这钱回来了，我就会成为百万富翁吗？不会，那有啥好难过的？认识一姑娘，她帮朋友充电话费，结果50块充到陌生人手机里了，陌生人也够贱，不肯还给她。为这事儿，她难过了1周。关键是这姑娘月入4、5千，这50块也不是救命钱，难过这么久，钱就回来了吗？不会啊。所以我有任何金钱上的损失都特别看得开，不是因为我有钱，而是因为我难过有个屁用，还不如努力提高自己的专业技能，以后赚更多的钱。5，任何事都不如你的快乐更重要。记住，永远把快乐放在你价值排序第一位。上面那个姑娘为了50块钱，她花了7天时间去难过，她的7天时间只值50块。我们的快乐才是无价的啊！我每次看到身边很多人为了室友今天没倒垃圾，今天发的朋友圈老同学都没给我点赞之类芝麻绿豆大的事儿耿耿于怀的时候，就特别痛心。有这时间去看看电视也好呀。6，永远不为身外之物伤心难过。是的，我不爱惜东西，新手机被划了道口子，我不会心痛，那是我使用过的痕迹啊，有什么关系？你不觉得有点伤疤的手机更酷吗？跟别人的不一样。哪怕买了名牌包，我也是随便乱扔。再说一遍，不是我有钱，而是当我不能随心所欲使用一样东西的时候，我不会买。很多东西不是你买不起，是你用不起。看过一个小故事，一个姑娘因为虚荣买了个香奈儿的包，和一帮有钱的朋友去夜店，
朋友们把包包都扔地上，姑娘也忍痛扔地上。一晚上她都为自己新买的包提心吊胆。好不容易熬到聚会结束了，她看到自己新包上挂了个印子，为此哭了一夜。何必呢？7. 从不执着于任何买不起的东西。我快乐的一大原因是我的欲望很简单，每天都能吃到喜欢吃的东西就很幸福。我能为吃到好吃的煎饼果子、麻酱烧饼、小龙虾这种小事开心很久。我根本不会迷恋任何名牌，我买名牌是因为它们好看或者质感好，不是因为它们能证明我牛。一个傻就算是开着玛莎拉蒂，也不过是开着玛莎拉蒂的傻。8. 不要执着于面子这回事儿，爱面子的人通常都没什么面子。你说如果马云现在衣服扣子扣错了，或者提一皱巴巴的包，你会觉得他很挫很没面子吗？不会，因为他是马云。面子不是你想装就能装出来的。你有没有钱，你有没有趣，你有没有用，这些事儿决定大家对你的评价。有些男人强迫老婆在外人面前对他言听计从，显得他有面子，我觉得特别搞笑。如果你足够强大，你跪舔你老婆反而显得特萌。你的面子要靠你的女人帮你挣，还能比这更寒碜吗？对于那些靠欺负弱小来显示霸气的傻，都不配为我骂。9. 我的每一次付出都是心甘情愿，所以失去了也不会心里不平衡。最近最喜欢的一句话就是，那些在感情中只求付出不求回报的人，往往都会如愿以偿，得不到任何回报。这就是我从不无私奉献的原因。比如我很讨厌很多父母说自己带孩子牺牲多大多大，谁让你生了？不是你自己的选择吗？为孩子牺牲睡眠、牺牲娱乐、牺牲自由的同时，我得到了与他相处的快乐，我得到了重新当一次小孩的乐趣，我享受每一天跟他互相毒舌、互相羞辱的愉悦，这本身就很爽了。10. 总是觉得自己很幸运，总是想着自己得到了什么。我每天都觉得自己特幸运，今天看了场好电影，读了篇文笔超好的网文，爽。而对于讨厌的人、讨厌的事儿，我总是很快就忘了。为什么有些人显得运气特好，有些人显得运气特坏？英国心理学家理查德·怀斯曼做了一套实验，表明运气和你的思维方式和行为习惯相关。幸运儿总是发现事情好的一面，所以形成良性循环。11. 我的每一天都是抱着人生最后一天的心情活的。很多人以为开心的人是因为乐观，其实不一定。在宏观上，我是很悲观的。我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所以我只在乎现在，我只享受当下。我要永远活在任何一天死掉都已经赚到了的状态。每一天我都选择做自己喜欢的事儿，跟自己喜欢的人在一起，绝不委屈自己。12. 想明白自己不要什么。你之所以不开心，是因为你贪心。为什么很多人总是不快乐呢？因为他们什么都想要，钱、权力、美貌、智慧，哪样都艳羡。仇富是最广泛的情绪，如果你不曾羡慕，你就不会觉得别人在炫耀。我的一个朋友，老公是上市公司总裁，他经常跟我抱怨老公陪他的时间太少，他也成天因为这事儿跟老公吵架。我就说，男人啊，分2种，有事业的和顾家的，你只能选一样。我家罗同学从来没有事业心，每天的兴趣爱好就是打游戏，梦想是40岁退休，当混世魔王。可是他顾家呀，对我好呀，这不就够了？我从来不介意他赚钱比我少，也从来没有羡慕过谁的老公多牛多有钱，因为钱我可以自己挣，我只要他对我好。想清楚自己要什么和不要什么，不要的不管别人拥有多少，多么高调，关我屁事儿。13. 任何事我失败了，我都不会觉得自己亏了。有人总说我跟男友谈了4年，他把我甩了，
我亏大了。可是谈恋爱的过程中，你不快乐吗？你不幸福吗？你没学到什么吗？当你深爱一个人的时候，你会学到他的一切。如果这些答案都是否定的，那你之前为什么要跟他在一起？你有病啊！只要在做一件事的过程中，你得到了快乐，你学到了东西，不管结果如何，你都没亏啊。14，不要太在乎路人的看法。人生的悲欢就是被身边几个人决定的。不要让那些你不认识的人，网友、餐厅服务员、公交车上的大妈左右你的情绪，把自己变得强大，变得可爱，让身边的人快乐，这就是最大的成功。至于其他人，关你屁事儿。15，想办法爱上自己。痛苦的根源不是来自外在，而是来自对自己的不满。只有真正爱上你自己，你才能得到有质感的快乐。爱上自己这件事儿，我花了很多年才完成。中学、大学阶段，我都非常自卑，因为胖，因为矮，因为不喜欢自己的一切。我试着分析自己最重视的是什么，自己最羡慕的别人的优点是什么，是聪明，是有知识，是有思想。那么，我努力培养自己的优点，为此我找到了自己的快乐之道。快乐是什么？快乐就是进步。今天知道的知识比昨天多，就安心了。所以，看书是我治疗自卑的唯一方法。也许每个人在意的不一样，你喜欢有钱的人，那你就去赚钱；你喜欢好看的人，那你就去变美。总之，要变成自己喜欢的人，你才会快乐。当你有一件最擅长的事儿，你做得很好，有这个打底，别人讽刺啊、挑剔啊、讨厌啊，根本不值得一提。我喜欢这个功利的世界。同学会是这个世界上最恶心的发明。前天晚上，一个大学学弟在朋友圈发了这句话，然后他微信我，问我能聊聊吗？再不找个人聊聊，他要气得爆炸了。上周他参加了高中同学会，他曾经是班里的学习委员，理科学霸，人缘极好。这次同学会，他是抱着特别期待的心情去的，本以为可以和曾经关系很好的同学们好好缅怀一下热血的的青春，顺便打听一下有什么好的工作机会。他所在的杂志社快要倒闭了，想问问老同学有什么门路。没想到大家听说他现在只是一个屌丝杂志社的屌丝编辑，象征性的跟他喝了杯酒，就转而去巴结当晚人气最高的同学了。那个高中时代毫无存在感，成绩平平，长相平平，连槽点都没有的眼镜男。因为他29岁，已经是律师事务所的合伙人，就连班上混得很不错的创业公司老板啊、总裁特助啊，都跟律师同学称兄道弟，咨询法律问题，讨论以后可能有的合作，活像当初他们有多熟似的。学弟很愤慨，这个社会太功利了。以前这帮人想借他的笔记，想抄他的卷子，一个个跟孙子似的，如今在他面前全成了大爷。以前连屁都不敢放一个的屌丝眼镜男，倒成了抢手货。还有比这些人的功利嘴脸更恶心的吗？1年前我会非常同意他的说法，那时候我写的剧本被圈中大腕看了，很欣赏，评价是惊艳。他们公司决定投资几千万力捧这个剧，并且保证可以上某某卫视，档期都定了。然后这个剧开始选演员、拍样片，在圈内一定程度上也传开了。那段时间每天都有各路人马辗转找到我，有投资商说让我给他们也写个剧本，条件随便开，去海南租个别墅写都行，想去马尔代夫度假也行。有影视公司的部门负责人提出想给我开个工作室，地址都帮我选好了，豪宅啊，太感人了。一个土豪以前做房地产的，想转投影视行业，每天请我喝早茶，跟我聊他传奇的一生。
然后说要给我投2000万，帮我开个公司。我被他的热情吓呆了，我感觉怎么这么多小伙伴好朋友同时上线了。然后没过多久，因为各种原因，我的剧上不了某某卫视了。小伙伴们一听说这事儿，几天之内就迅速下线了，再也不约我喝茶，再也不跟我谈理想谈人生，再也不跟我规划未来了，仿佛从没认识过我一样，仿佛之前的一切都是我意淫的一样。演技真是棒棒的。当时我对影视圈最深刻的感受就是，这个行业真的是跟红顶白，翻脸不认人啊。当时那个影视公司的人跟我见面的时候，一直吐槽圈内某个编剧，骂他是傻，写了一部电影之后就觉得自己了不起了，之后的作品一部比一部烂。但是在朋友圈，那个他所谓的傻编剧发的每一条信息，他都会第一时间冲上去点赞。傻编剧今年又有一部作品火了，他专门发了一条朋友圈盛赞这个作品，夸这个编剧太牛。能势利到这个程度也是一种境界。我也想过，他真的忘了跟我吐槽过这个编剧吗？他没发现我们在共同的朋友圈吗？其实更大的可能是，他根本就不在乎我怎么看。比起一个当红编剧，谁在乎另一个屌丝编剧的心情啊？事实就是这么残酷，社会就是这么现实。然而有一天我突然想通了，功利不好吗？功利的背后不就是告诉我们真正的游戏规则吗？要么你超越这些，忠于自己，不在乎别人。如果你在乎，你想获得尊重和赞美，很简单，你先变得牛啊！当初他们对我各种示好，不是因为我牛，而是因为某某卫视牛。当我跟某某卫视失去联系了，我就屁都不是了。如果有朝一日我不用靠攀附某某卫视获得认可了，说明我才是真的牛了。这不是一件很鼓舞人心的事儿吗？这个圈子看起来很浮躁，很现实，可是规则极其透明，什么都不看，就看你的作品。不管你是导演、演员还是编剧，凭作品说话。你拍的是电视，凭收视率说话；你拍的是电影，凭票房说话。你要是不屑于商业，那好，用奖项说话。一想到规则这么透明，我就非常安心。很多人会说，那还有各种潜规则存在呢？其实呢，潜规则也是规则的一部分。你可以选择要不要潜规则，你自己承担后果。更重要的是，功利的背后，他承认的是你的努力。没有任何收视率、任何票房、任何奖项是单靠投机就能获得的。想通了这些，我再也不会抱怨这个圈子现实，这个社会功利。当别人对我满不在乎的时候，说明我的专业水平还太 low。我会乖乖的去钻研自己的业务，提高技术，再努力100倍。当别人对我友善了一些，我应该庆幸，我居然有利用价值了，说明我进步了呀，这不是一件很美好的事儿吗？你没发现吗？所有行业不都这样吗？当你不够强大的时候，你想要一个小小的机会都没有；当你足够牛的时候，你的面前有10000个机会，你挡都挡不住。当你足够优秀的时候，你想要的一切都会主动来找你。好处是什么？你不需要有什么杂念，花时间去抱怨，找到你喜欢并擅长的事儿，尽最大努力把它做好，机会自然就会砸过来。那句很流行的话是，今天你对我爱答不理，明天我就让你高攀不起。后面这句完全是屌丝意淫，我们必须知道的是，要让人家高攀不起，我们需要付出多少倍的努力。回到文章最开始的故事，我问学弟，能告诉我你最努力的是什么时候吗？他说就是高中。那时候他非常勤奋，非常好强，家里也管得很严，所以他学习很拼，成绩很好。上了大学感觉没人管了，大半年时间拿去打电玩谈恋爱了，毕业了也是随便找个工作图个安逸。我说对啊，以前的同学对你好的时候，恰恰是你最努力的时候。
你这些年混吃等死，凭什么想赢得他们的尊重啊？凭什么还指望人家给你提供工作机会？反观你的同学，那个眼镜男，从他的角度看，不是非常励志的屌丝逆袭的故事吗？高中的时候成绩平平，假装看不见他能拿到律师执照，能奋斗到律师事务所合伙人的地步，这里面有多少艰辛，大家都能想象得到呀。所以人家凭什么不能被巴结呢？凭什么不能得到更多合作机会，得到更大发展呢？说明这个社会很公平呀。我们不要指望别人有义务拉你一把，人家又不是你的亲爹亲妈，凭什么要惯着你啊？这个世界就是马太效应，你越牛，机会越多，没有什么雪中送炭，这个世界只有锦上添花。你想要锦上添花，你得先变成锦。你觉得为时已晚的时候，恰恰是最早的时候。我把公司从深圳搬到北京了，8月份决定的，9月底就搬好了。每个听说这件事的人都惊呆了，大家都问，那你老公罗同学怎么办？众所周知，罗同学是个超级忠犬，不炫耀会死啊。他总是深情地看着我说，老婆，你去任何地方，我都会屁颠屁颠跟去的。我不要全世界，我只要在你身边。我说好呀，那我要去北京。他说啊，他居然犹豫了。当然，后来慑于我的淫威，他也只能屈从了。我终于成功的变成史上最老的北漂之一了。旁人都觉得我牺牲好大，在深圳待了13年，放弃了那么多，说换一个城市就换，好有勇气。尤其是这么大年纪了，还这么折腾，太不容易了。我并没有那么苦逼，对我来说，在我最喜欢的媒体工作了12年，做的是我最喜欢的编辑工作，业余时间写书，这样的人生很爽。现在我进入影视圈，成为这个圈子最老的新人，在北京重新开始，重新适应一座城市，重新认识一些朋友，重新拥有自己的圈子。没有车了，我可以搭地铁，听听京片子，学习儿化音，还挺萌的。没有房子了，我可以租一个房子，有一个新款的家哎，我可以过另一种人生。我他妈赚大了！一般人只能过一辈子，我过了2辈子哎，是不是很幸运？为什么我可以这么二，这么没心没肺？我真的对任何改变没有过挣扎和纠结吗？不是的。2年前很偶然的机会，我接了个剧本，要写一部情景喜剧。我从很多年前开始，就是那种看韩剧都会记下好台词，看天涯八卦都会记下好句子，看路边的广告牌都会记下好修辞的死变态。我以为凭我这么多年的积累，写个剧本不是很容易吗？秒杀那些傻编剧吗？并不是，任何一行要做好都很难，需要绝对的专业度。同行的编剧要么是多年科班出身，人家专业就是学这个的，要么就是在这行待了很多年，有专业的积累。我写的并不顺利，无数次卡壳，写完了和经典情景喜剧一对比，这是什么狗屎？我无数次问过自己，我这么老了才开始做编剧，开始的是不是太晚？但是当我看到一句话的时候，我就释然了。你觉得为时已晚的时候，恰恰是最早的时候。是的，我30多岁才开始学编剧，确实太晚。可是我确定自己喜欢这行，既然迟早要做，相比40、50高龄，我现在做就已经是最早的了。我们所在的每一天，不都是我们生命中最年轻的时刻吗？所以，与其花时间去挣扎、去纠结，不如现在就滚去好好努力。缺哪儿补哪儿。我把能买到的所有编剧专业书都买来，一本一本的精读。我把经典的剧本，比如《肖申克的救赎》，直接背了。我把《老爸老妈浪漫史》看了4遍，笔记都记了6万多字。正因为我比别人开始的晚，我更是对这行充满了敬畏。正因为老了，
没有更多时间可以挥霍。我才要更珍惜现在，极致专注，爱我所爱，做我所想。因为我深信，最痛苦的事不是失败，而是我本可以。以前当记者的时候，认识了一个姑娘，她的故事的狗血度简直超过韩剧，跟她相比，我的人生不值一提。18岁生日之前，本来要高考了，她家出事儿了，爸爸豪赌把家产输光了，高利贷找上门，说不还钱就要把他爸弄死。她妈妈吓坏了，情急之下把她卖给一个58岁的老头。老头是开工厂的，愿意出他家欠的钱。她哭也没用，还是得去。被睡了才发现，老头有老婆，还有2个，她就是一切。她怀孕了，生了孩子，4年之后，老头脑溢血死了。所有人都觉得她人生完蛋了，有人给她介绍别的老头，让她继续当二奶，她坚决不。她数学很好，她一直想考到会计资格证，成为一名会计师。她带着孩子换了个城市，开始打工，什么工作都做过，只是累倒还罢了。更要命的是穷，最艰难的时候，她每天只吃1片面包，还分2次吃，饿到路过沙县小吃都想进去打劫。白天拼命工作，晚上自学财会，花了比旁人多几年的时间，直到31岁才拿到会计证。现在他38岁，是一家公司的财务副总监。问他这么牛，到底是什么力量在支撑他？他说，高中的时候，他是班上最刻苦的学生，他的老师很喜欢他，鼓励他说，以你的努力程度，你的人生最坏的结果也不过是大器晚成。这句话让他永远都不会放弃自己。奇迹不过是努力的另一个名字。时间不会改变一切，能改变一切的人只有你自己。王石说，他最佩服的人是褚时健，他的人生才是大起大落的。牛逼哄哄的企业家一夕之间跌了下去，坐了牢。从监狱里出来，褚时健已经70多岁了。他决定重新创业。王石去云南看望他，褚时健的满头白发与创业的豪情，在那一刻触动了王石。你想象一下，一个75岁的老人，戴一副大墨镜，穿着破圆领衫，兴致勃勃地跟我谈论橙子挂果是什么情景。我当时就想，如果我遇到他那样的挫折，到了他那个年纪，我会想什么？我知道，我一定不会像他那样勇敢。有人说，老是什么？老就是买香蕉都不敢买绿的。香蕉还没放熟，自己就挂了。褚时健完全不是，橙子挂果要6年，而褚时健当时已经75岁了。75岁的他在期待81岁时的成功。这个故事真他妈的酷炫。那些说，哎呀，我都28了，才开始学法语，会不会晚了点儿？我都34了，去学法律应该来不及了吧？你们好意思吗？老不过是你想偷懒、想逃避、想放弃的借口。命是弱者的借口，运是强者的谦词。有个梵高奶奶70多岁才开始学画画，然后在香港开了个人画展。王德顺知道吗？就是之前微博上很红的走 T 台的79岁大爷，在重返20岁里演爷爷李大海。他也是个怪咖，49岁才开始北漂。妈呀，总算有人开始的比我还晚。60岁才开始练肌肉，65岁才开始演影视剧，79岁走红。据说海尔集团张瑞敏66岁还保持每周读2本书，一年读100多本。我希望等我真的老了也能这么牛。60岁去美国留学，读个电影学硕士博士啥的，保持那种每天都在进步的状态，顺便观摩校园里的小鲜肉。维唐想来找我玩，我很不耐烦，没空，老娘忙着呢。我才不要当那种坐在家里眼巴巴盼着孩子来看我一眼的可怜老人呢。他不来看我，还真犯法了。我不要，不管多少岁，不管在什么年纪，我都会努力，因为我只不过是想成为自己喜欢的那种人。
40岁的时候，我会感谢那个20岁的努力的自己；60岁的时候，我会感谢那个40岁的努力的自己；80岁的时候，我会感谢那个60岁的努力的自己。很喜欢一句英文谚语：种树的最佳时间是25年前，仅次于它的最佳时间是现在。别扯了，这世上根本就没有怀才不遇。多年前，我在一个文学网站写小说，我自认为文笔棒，逼格高，每天好纠结啊，马上就要红了，怎么办呢？我的才华横溢就要掩盖不住了啊！然而这篇小说总点击数才几百，收藏人数多达1个。你没有看错，是1个，个位数的个，多半还是我亲戚。我不服啊，我去问一个喜欢看网文的朋友，我当时的原话就是：好伤心，网友们是瞎的吗？看不到我的才华吗？朋友答：我在这家网站混了这么久，实话跟你说，你的小说没人看，只有一个原因，你写的不够好。只要你写的足够好，一定会有人看，一定会红。醍醐灌顶这个词一定是为当时的我发明的。我以前写剧评、写影评的时候，遇到一些烂片票房特别高，烂剧收视率特别好，我就特别愤慨，观众们是傻子吗？后来我试着拍了点网剧，我发现观众绝对不是傻，因为我的网剧中的缺点，观众们一个都没放过，并且他们吐槽的好有趣，好有道理。这告诉我一个真理，我当时拍的连烂片烂剧都不如。然后我态度就端正了，老老实实写剧本，吭哧吭哧的重新学习。正因为观众不是傻，更让我对这个行业充满了敬畏。现在写剧本，每天都像最极端的强迫症一样，去死抠一句台词，一个笑点，一个小情节。当对方拿着剧本说挺好了，不用再改的时候，我们还会自虐式的再审视几遍，看能不能改得更好一点。哪怕多一句金句，也是多一个被观众喜欢的机会啊。当我们每天只能睡4-5个小时，时间不够用的时候，我们还是可以立止痛药，挤出睡眠时间去学习新的东西，学习新的技术。这没有什么牛的，这就是这个行业应该有的态度。以前我总是委屈，我写的剧本挺有意思的，为什么还没有一线影视公司来找我啊？不是说这个行业缺编剧吗？当我真的努力了，真的有一点进步了，才发现这些努力和进步大家马上就能看见。这个行业是缺编剧，但绝对不缺自以为怀才不遇的傻子。我以前带过一个实习生，文字是真好，情商是真低。那时候他大4，在我们这儿一边实习一边找工作，他自视才高，非全球500强不进。然后他在办公室接对方人力资源打来的通知面试的电话，我听到他说：喂，你哪家公司啊？我投过你们家的简历吗？我不记得了，我在招聘网上群发的简历。你先介绍一下你们公司吧。有一次他面试回来超级不爽，说对方不重视他，跟另一个应聘者聊了半小时，跟他只聊了5分钟。他当时就放话了，不招我是你们的损失。我只想说，这种情况下有哪家公司会招他？那才是了狗了。我给他提了点建议，让他说话不要这么拽。他瞄了我一眼说：我知道你觉得我情商不高是吧？我跟你说，真正有才华的人是不屑于什么狗屁情商的，以为自己是牛顿还是希尔多啊？情商也是才华的一部分，情商也是智商的一部分。我实在不懂，一个连话都说不好的人有什么资格谈才华？最近听说这个男生第8次跳槽了，用他的话说，迄今为止还没有遇到真正有眼光的伯乐，赏识他的才华。当你等待伯乐的时候，是不是该先搞清楚一个前提，你真的是千里马吗？我认识一个女作家，我跟她见过3次面，每次都是一群人，每次她都在抢话，她都只说一个主题，黑另一个女作家。该夸她执着以及专一吗？
他说，另一个女作家根本就不是凭实力，借着美女作家的幌子，成天发自拍，抛头露面，挡歪门邪道。我想说的是，这就是个看脸的世界，脸长得好看也是一种硬实力。平心而论，他吐槽的女作家长得是真美。你要是不服人家长得好看，那你去变美啊。你在这儿说人家坏话，你皮肤就能变好，你胸部就能变大吗？他说，另一个女作家只会混圈子，靠认识很多圈内大咖帮她站台，所以每次出书销量才这么高。我就呵呵了，你这么介意，你也去认识啊。每次聚会在场的也有大咖，你把时间花在瞎逼逼上，那么猥琐，能让大咖对你有好感吗？他说，另一个女作家只会炒作，制造话题，而且每次书名都取得特别取悦读者，所以出的书销量才那么高。不要脸。哎，你这么不爽人家的书大卖，那你也学他的技术啊，你也取个读者喜欢的标题啊。你既不想取悦读者，又想销量高，那你是不是太贪心？然后他的结论还是，明明他的小说文字更精美，节奏感更好，叙事更有章法，却卖不动。哎，怀才不遇，真伤心啊。写作圈、影视圈都有不少这样的人，自以为站在艺术那一边，摆出高冷范儿，看不起商业，回头又不爽别人的作品畅销，既要高冷又要市场，也不是不行。伍迪·艾伦挺高冷的，王家卫也挺高冷的，东野圭吾也挺高冷的。你有人家的才气吗？你既然才气够不到，又要选择高冷，在市场上受挫，又怪老天不长眼。每次听到这些人说自己怀才不遇，我都有点恶心了。怀才不遇这4个字，听上去就有种怨妇味儿，特别负能量。那些说怀才不遇的人，他们真正想说的是什么呢？他们想说的是，我们之所以没有成功，没有红，全是这个世界的错。世界为什么不懂事点，跪舔我们？为什么就不能根据我们的喜好来修改游戏规则？我们什么都好，就是外界条件不给力，上司不赏识我们，同行是贱人，马云不是我爹地。是的，这些理由是最容易被自己接受的。我是无辜白莲花，身边全是瞎了狗眼的奸诈小人，于是一种悲壮感便油然而生了。我必须说，别扯了。以前当记者的时候，我采访过很多人，最真实的感受就是每个行业最红最厉害的人，才华、努力、人脉、方法，至少某一项有强大的过人之处，基本没有例外。越高端的人就越牛逼。别扯了，这世上根本就没有怀才不遇，你不成功，只是因为你还不够牛。我是如何成功的把一家公司开垮的？去年11月，我在深圳开了一家影视传媒公司，它叫万物生长。当时我对中国影视公司地理分布极其不均衡深感痛心。为什么几乎全中国最牛的影视公司都在北京、上海？我要开一家中国南方最生猛的影视公司，北有华谊兄弟，南有万物生长。我要向整个华南区郑重道歉，对不起，我们来晚了。我们一出场，格局就特别大，志向就特别高。我们要做全球最酷的公司，我们的企业文化、人事制度是参照全球1线公司去设计的，苹果、谷歌、Facebook 之类的。我们公司的寓意就是重建秩序，万象更新。当然，办公司也不能这么浮躁。我向员工们承诺，咱们也不要发展太快，2年之后上市就行了。结果，在我的英明领导下，还不到2年呢，直到去年8月，才10个月，我的公司万物生长就他妈倒闭了。不赚钱的企业就是在犯罪。我是一个有准备的人，刚开公司我就研究了乔布斯和马克扎克伯格，只有他们这个量级的才配当我的精神导师。毕竟我是即将成为全球1线企业家的牛人。
他们开公司的终极目标不是为了赚钱，而是为了追求卓越，为了改变世界。太酷炫了，我成天跟员工们强调这一点。 I have a dream。 我想做出最牛的影视作品，改变国产影视业。我开公司绝对不是为了赚钱，赚钱太低端了。我的一个员工说，老板，我第一次听你说这话的时候，我觉得吧，你不是个骗子，就是个傻子。相处一段时间以后，我确定了，你就是个傻子，我不服。于是我用将近1年的时间证明了他是对的。我他妈说到做到，说不赚钱就不赚钱。到去年8月，公司投入的400万全部亏完了，账号上1分钱都没有了，当月工资都发不出来了。马云说过，不赚钱的企业是不道德的，一个企业应该为自己不赚钱而感到羞耻。不管一个企业的价值观是什么，终极梦想是什么，你首先要做的是赚钱。所有创业狗都要记住，千万别想着我先投入以后再赚钱，我们从一开始就要赚钱。你连团队都养不活，有什么资格谈论要改变世界？你连当月工资都发不出来，有什么资格谈前景？你连赚钱都不会，有什么资格谈梦想？赚不赚钱是检验你商业模式的唯一标准。好老板跟员工谈钱，坏老板完全不谈钱，只跟员工谈情怀，谈梦想。2. 核心技术都没有，谈企业文化，扯淡。去年11月，我们公司发布了一则招聘启事，被称为史上最有趣的招聘广告之一，同时也是我们公司花样作死的证据之一。看看这些话。是的，我们公司工作餐都是大闸蟹、水煮鱼、海底捞，但我们不是新东方烹饪学校，人家真的是影视公司啦。我们的业主是吃，抽空会做正事儿。这种公司不倒闭，简直天理不容，好吗？那时候我忙着构建公司的企业文化、快乐、成长以及炫耀。我忙着一个人身兼数职，营销、发行、拉广告。我还花了很多时间忙着给员工们做好吃的。几个月之后，效果很显著，员工们人均胖了10斤。一个连产品都没做好，核心技术都没有确立的公司，根本就不配谈什么企业文化。我学会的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不要再去学什么乔布斯，我不配。你不可能成为天才，除非你本来就是。人家乔布斯不是制造了手机，而是重新发明了手机。创业初期，我们唯一该做的就是做好一款核心产品，用尽全力把核心技术做到比同行高10倍，高度聚焦，单点突破，公司才有立足之地。我唯一擅长的就是内容，融资、发行、广告、管理，我狗屁不通。所以现在我除了做内容，什么都不会设计。我再也不会花任何1分钟去干别的。如果我真的是个傻子，我至少要成为一个专注的傻子，而不是复合型的傻子。3. 别为自己所感动，你惨你活该。创业狗很容易被自己感动，觉得妈呀，我在追逐梦想哎，我在吃苦哎，我在伟大着哎。我也经历了这个过程，为了节省时间，我每天都住在公司睡沙发，这是运气好的时候，运气不好只能睡地板。从早上忙到半夜，没有1分钟在休息。我觉得自己好努力啊，跟刚生孩子那段时间差不多。看自己的公司怎么看怎么牛，我的战略好牛啊，我的项目好棒啊，完全是一种自嗨。其实呢，创业狗一定要明白，你努力是应该的啊，有什么好炫耀的？你追求梦想是你的选择啊，关别人屁事儿。你要成功了以后才配卖惨，才可以讲你的苦逼奋斗史。没成功的时候你就该闭嘴。为什么我没成功就卖惨呢？因为我是个口无遮拦的话痨啊。你苦你惨你活该。更重要的是，很多时候我们的努力是极其盲目的，我们看上去的勤奋只不过是细节上的勤奋。我们每天疲于奔命，
都来不及停下来思考自己的方向是正确的吗？我们最该做的是想清楚自己的战略和方向，方向错了，你的努力只不过是在坚持一个错误。4. 千万别任性，你的错误会由整个团队来买单。创业初期，我以人文和情怀自居，我很帅气地向员工承诺，我们公司不炒人，让员工和公司一起进步和成长。到了去年8月，公司没钱了，合伙人不干了，我一个人根本养活不了20多个人的团队，我只敢保留几个人的小团队去探索一条新的路子，剩下的大部分员工我必须咬着牙炒掉。当时我的所有员工都是特别优秀、特别努力的，他们长期加班，有的员工最高纪录是不睡觉连续工作60多个小时。他们特别为公司着想。去年初我们年会上玩撕名牌，一个员工摔倒了，撞到石头上，头破血流。我送他去医院，他一直说老板我没事儿，你别担心。我付了医药费，想额外给他1000块补贴，他死活不收。他们为公司节省每一分钱。有一次拍戏需要针管当道具，有的员工看淘宝买不到，跑去医院要，人家不肯给，他们冒着被病毒感染的危险去捡医疗垃圾。他们是最好的员工，我是最差劲的老板。公司发展到这种地步，都是我的决策失误所造成的，他们是无辜的，但我必须亲自去炒掉他们。我把我要炒的员工叫到面前，还没开口就已经哭到失控。我更没有底气的是，我说过那么多次绝对不炒任何员工，现在简直就是大型的打脸。哪怕他们生气，他们埋怨，他们翻脸，都是应该的。然而他们一直安慰我，他们特别理解我的状况，让我千万不要担心，他们找工作很容易，让我不要内疚。他们甚至提出可以1分钱工资都不拿，继续跟着我。他们还问公司剩下的小团队以后搬到北京要怎么规划，怎么避免犯错，出各种主意，这些都让我陷入更深的内疚。炒人的那3天，我从早上睁开眼睛哭到晚上睡不着，我吃饭在哭，作为吃货，饭还是要吃的，洗澡在哭，走路都在哭。宣布炒人之后，我们公司还有些项目需要继续做，要到9月底才能结束。被炒的员工都愿意继续留下来，把该做的事做到最好。他们继续为公司考虑，继续加班，继续竭尽全力。那段时间我们照样开玩笑，照样互相吐槽，照样谈笑风生。公司要解散的那一天，我们商量，要不集体去欢乐谷玩吧。很多员工都是从外地来的，来深圳这么久，欢乐谷就在公司旁边，却因为长期加班一直没时间去。我们应该是全世界唯一倒闭当天还要去欢乐谷集体游玩的公司，没有比这更二的事儿了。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当天就下了雨。我们到了欢乐谷门口才发现，大部分游乐项目都停了，我们只好放弃了。炒人的那3天成了我之前创业历程中最大的痛点，比起我赔光了所有钱，准备抵押房子还债，炒人更让我难过。这成了我最大的心理阴影。一想到公司做不好就要解散，我不敢偷一点点懒，更不敢随意做出任何决定。以前的我没心没肺，毫无责任感，经常答应别人的事忘了做，答应了别人的稿子随便放鸽子。但是现在我依然放鸽子，不过好歹我有了责任心。一想起我的任何失误都会是一个团队来买单，我他妈就不敢任性了。我现在这么拼的动力之一，就是希望公司快点赚钱，能够把以前的好员工重新招回来。创业是什么感觉？创业就是每天睁开眼睛就会想的，老子不能赖床，因为有一个团队等着我养活的感觉。创业就是上了贼船，我是想下都下不来的感觉。创业就是老子跟自己有多大仇，怎么落到这步田地，真是见了鬼了的感觉。创业就是好惊险好刺激，不要停的感觉。最重要的是，如果没有之前1年的创业经历，我怎么可以随口就说出这句话？我也是开垮过一家公司的人了，听上去还有点酷酷的呢。
所谓情商高，就是懂得好好说话。看奇葩说，觉得蔡康永简直太神奇了，不管辩论题目有多没节操，他都可以讲得很高尚，不管对方多么屎尿屁黄赌毒，他都能巧妙地熬回来，回归文艺和优雅。他的用词永远柔软，姿态永远轻盈，永远显得对方像个傻子。要是我也像他情商这么高，这么会说话就好了。跟朋友讲起这件事，他们都说，你自己就很会说话呀，你是难得的既真性情又情商高。不是吧？我成天脏话连篇，口无遮拦，我也配。但是他们居然列出了很多条我会说话的证据，不服不行，原来我这么牛。所谓情商高，确实就是懂得好好说话。要怎么说话呢？一，把你说的不对统统改成对。我有个朋友最喜欢说不，不管别人说什么，他先说不，不对，不是的。但他接下来的话并不是推翻别人，只是补充而已。他习惯了说不，大家都讨厌他，谁喜欢被否定啊？我采访过一位学识特别渊博的教授，我发现他有个美好的小习惯，不管对方说了多傻的话，他都会很诚恳地说对，认真地指出你这个话中可以成立的点，然后延展开去讲他的看法。他这么牛的人肯定了傻的你一定受宠若惊，而他把你的意见上升到那么牛的高度，你发现自己和他都好厉害哦。从此我学会了这一点，先肯定对方，再讲自己的意见，沟通氛围会好很多哦。二，说谢谢的时候可以加上你，或者加上对方的名字。谢谢和谢谢你的差别在哪儿？谢谢是泛指，而谢谢你是特指，更走心。对于陌生人，你说谢谢你；对于认识的人，加上对方的名字，会友善很多很多很多。三，请别人帮忙的时候，字末尾加上好吗，千万不要用命令的语气说话，加上好吗两个字就变成商量的语气，对方会觉得更被尊重。一个朋友是上市公司总裁，他每次让我做什么事儿都会加上可以吗？你方便吗？好吗？尤其是对待世俗意义上比自己地位低的人，用商量的语气显得你更有教养哦。四，聊天的时候少用我你。蔡康永就说过，聊天的时候每个人都是朕，每个人都只想聊自己。你讲了自己的经历或者对某件事的看法，然后加上你呢？你觉得呢？把话题丢给对方，让对方也有表达的空间和权利，你会变得可爱很多。五，多用我们、咱们，可以迅速拉近关系。比如跟刚认识的人约见面，比起问明天在哪儿见面啊，换成明天咱们在哪儿见面啊，只是一个细节的改动，就显得更亲切了，对吧？六，赞美别人的时候不要太空泛，要具体的赞美细节。你好美啊，你好聪明，你好牛，这些是普通级的赞美。更高级的赞美是找到对方怎么美，怎么聪明，怎么牛。比如认识一个姑娘身材特别好，而她已经听腻了别人夸她身材好了，有个人夸她中国女孩的腰臀比例都不太好，只有你是例外，她印象最深刻，然后就嫁给对方了。而经常有人夸我，咪蒙你写的书好棒哦，你文笔太好了。老实说，我会当成一种客套，但是如果对方说我哪篇文章写得特别好，哪段话他特别喜欢，我就会特别感动，原来他是真的喜欢我的文字啊。七，赞美别人鲜为人知的优点，赞美他期待被夸奖的部分。美貌的人都希望你夸他有内涵，企业家都希望你夸他有人文情怀，才女都希望你夸他美，缺哪儿补哪儿。我又忍不住刻薄了，说好的高情商呢？如果我真的就是肤浅，真的就是奸商，真的就是丑逼，也不能昧着良心硬夸呀，那不是情商高，那是虚伪。八，用调侃的方式去赞美别人，
老实说，有时候我觉得直白的赞美挺肉麻的，所以用逗逼模式去夸会好点。比如你想夸一个人身材特别好，你可以说你腿短点，腰粗点会死啊，讨厌，离我远点。比如你想夸一个美女特别有才华，可以说按照国际惯例，长得美的都是傻子，你这么好看还这么聪明，这是犯规，不，这是犯罪。9. 当面说对方的坏话，背后说他的好话。情商高不等于不吐槽，朋友之间都不能互相吐槽，那还有什么意思？但是请你当面吐槽对方，背后说他的好话。有一个前同事，大美女，之前我都觉得她很高冷，有一次我无意中听见有人说我的坏话，她为我辩驳，我好感动啊，便对她好感倍增。10. 你可以嘲笑你的朋友，但不可以嘲笑他喜欢的东西，尤其不要嘲笑他的偶像。如果你有追星的朋友，一定要记住这一条，你可以说他追星脑残，但绝对不可以说他追的星脑残。我身边2个女生是认识10几年的好闺蜜，说对方就像家人一样重要。其中一个是吴彦祖的脑残粉，另一个不小心说了句吴彦祖真的老了，满脸褶子，友谊当场终结。同理，当你想和一个追星的人做朋友，夸他的偶像，不仅要夸他的偶像帅，还要夸人品好，对粉丝好，演技好，有才华，这是最快的建立友谊的方式。11. 初次见面一定要努力记住别人的名字。很多年前我刚进报社，是彻彻底底的屌丝记者。有一次采访梁文道，他问了我的名字，时隔1年第2次见面，他一来就叫了我的名字，太感人了。很多人都说我就是记不住别人的名字啊，其实你不是记不住，你是觉得这件事没那么重要。如果你真的意识到它足够重要，你一定能记住的。12. 撕逼再激烈，你再愤怒，也不能说真正伤害对方自尊的话。是的，吵架的时候容易说气话，但情商高的一大表现就是不要说气话。越是熟悉的人，越是知道对方的死穴，所以说出来的气话不仅具有破坏性，还具有毁灭性。不要仗着你熟悉对方，就肆无忌惮地伤害他。13. 真性情是让你说真话，不是让你说难听的话。你可以吐槽朋友胖，但你不能说他肥得像头猪。调侃和侮辱是2回事儿，幽默和嘴欠是2回事儿，直率和轻重不分是2回事儿。14. 看破但不点破，给别人留一点余地。发现对方说错话或者说谎，不要当面拆穿。别人背了山寨包来炫耀，没有必要当面戳破。其实买假包已经很心酸了，买了假包还要当真包炫耀，更心酸了。一个人不够强大的时候，才试图用名牌来证明自己。等他变得强大一些，有自信了，就会懂了。15. 社交场合中要考虑少数派的感受。一场聚会，你们有10人，哪怕9个人都是老乡，你们最好也不要讲方言，尤其是你们的方言别人听不懂的时候，另外一个人会非常尴尬。如果你们有10个人，哪怕9个都是同事或同学，另一个不是，你们也不要只讲你们公司或者你们班上的事儿，另一个会非常孤单。照顾一下少数派，讲一些他也能参与的话题，让他不要被隔离开。16. 如果一定要炫耀，请加上你的糗事儿中和一下。英国人的言行潜规则里专门讲了这一条。如果你想炫耀自己的成功，一定要附送你的糗事儿，以化解你的成功给别人带来的尴尬，同时预防嫉妒。如果你一定要讲我买了个3万块的包包，请加上刚被出门，朋友问我这山拜包做的挺像啊 ，A 货啊，得1-2千吧。如果你一定要讲我家买了个大别墅，请加上我这个土鳖给楼梯上了蜡，刚搬进去就摔了个狗吃屎。17. 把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换成我说清楚了吗？你明白我的意思吗？你听懂我说的话了吗？看上去很正常的话，其实是不妥的。
因为它会有一种暗示。傻子，你听懂了吗？你能 get 到我的重点吗？如果换成我说清楚了吗？这样就不是指责，而是自责了。意思是，如果我没有讲清楚，我可以再重复一次，是不是礼貌多了？18，把心里的小猥琐说出来会更讨喜。我不认为情商高的人都是圣母圣父，一定大公无私，但如果有私心，不妨直说出来。如果有2个苹果，一个小的一个大的，你想吃大的，有2种方法，直接把小的给别人，大的留给自己，对方会觉得你真自私。如果你直说我想把大的给你，可是我舍不得，可以不给吗？同样是自私，但你自私的很可爱啊。19，用有趣的方式自嘲，成为自己的高端黑。大学的时候有个室友说，很多时候他都很讨厌我。我有一点他觉得特别可爱，就是我喜欢自嘲。每次我自嘲，他又会重新喜欢我了。自黑需要内心强大、厚脸皮和幽默感。我每次都把自己的糗事讲成段子，把自己活成一个笑话。杨幂以前被黑得多厉害，当她开始自黑的时候，有多少人对她黑转粉啊？20，安慰别人的方法之一，就是说点你悲惨的事儿，让他治愈一下。当别人难过的时候，唯一的治愈方式就是知道自己不是最惨的。比如一个粉丝告诉我，她男友劈腿了，关键是她知道这件事的时候，他已经劈腿2年了，周围所有人都知道，只有他不知道。他想过要自杀。我回复，我前男友劈腿了5年，我是怎么知道的呢？他当时的劈腿对象跟他同居了1年多，跑来找我说实在看不下去了，没见过我这么傻的女人。我懵掉了，去质问前男友，他一不做二不休，直接告诉我，刚跟我谈恋爱不久，他就开始劈腿了。我们异地恋了5年，他劈腿了5年，他所有的朋友都知道，我还傻子似的一直以为他对我好。粉丝听了心情好多了。21，不要没完没了的讲你的痛苦，痛苦是不相通的。情商高的人会试图最大限度的理解和体察别人的痛苦，他会有同理心，同时他不会要求别人同样如此，所以他不会遇到问题就叨叨个没完，不会把负能量传染给别人。22，不要说我早就告诉你了，我就知道会这样。很多事儿我们提醒过对方，对方还是会做，受挫了，吃亏了，上当了，我们忍不住就会说，我早就说过。有年春节，我非要全家去澳门玩，罗同学说人很多，我不听，果然人很多，我们过关排队排了5个多小时，我非要自己拿通行证，他说我容易丢三落四，交给他比较好，我偏不，结果我把通行证丢了，害得我们找不到地方住，在麦当劳坐了1晚。那一次我做的每一个决定都是错的，都导致的最坏的结果，可是他没有说过一句我早就说过，而是陪我解决问题。我对他的这一点非常非常感激，从此我再也不说这句话了。23，聊天的时候，如果对方被打断了，问一句刚才你要说什么？有时候甚至是我们不小心打断了对方，道歉的同时记得提醒对方刚才你提到的事，让对方感受到他说的话被尊重。24，不要每一场谈话你都想赢，你赢了道理，可能会输了感情，尤其对你的家人，对你的好朋友，你就不要那么好胜了，好吗？我经常看到有些人为了卤蛋好吃还是茶叶蛋好吃，论争到翻脸，有必要吗？除了大是大非，把胜利让给对方吧。25，如果聊到吃的话题，一定要记住对方爱吃什么。作为一个吃货，我对跟吃有关的事儿天然敏感，同时我会非常留意谁爱吃什么，这样下次一起吃饭的时候，你就可以点对方爱吃的菜。很多美好的人际关系都是来自这种小细节啊。26，分享荣耀的时候要提到别人。记得有人夸胡歌，就说他诚恳地对剧组人说，拍戏的时候是大家一起吃苦，可是被夸的往往只有演员，
他觉得很愧疚，这就是情商高的表现啊。生活中你被人夸了，你获得利益了，你要分享经验了，这些时候不要忘了提到对这件事有帮助的人。27，承担责任的时候要提到自己。我最讨厌推卸责任的人，以至于我养成了一个习惯，凡事首先找自己的问题，先检讨自己，所以出了任何问题，我首先想到的是承认自己的错误。28，不要大发飙。胡适说，发怒是一种破相。胡适是高情商代表，几乎没人看过他生气。学会管理自己的情绪，生气的时候深呼吸10秒钟，给自己一个缓冲。想想这事儿严重到只能靠发飙才能解决吗？有没有更好的处理方式？29，拒绝别人可以先自责。比如很多人找我约稿，我就会说，我人品特别差，是个超级拖延狂，经常放鸽子。我对你最负责任的方法就是不接这个稿子，真的，请谅解。别人只好说，好吧，那以后有机会再合作。30，寻求合作的时候，不要总说你想要什么，要说你能给对方什么。经常有人来找我说，咪蒙，我想跟你合作一个项目，然后他就会开始说他需要什么，他想达到什么效果，如果我参与了，他的目标或心愿就达成了。他忘了一点，他既不是我爹，也不是我妈，我为什么要来完成他的梦想？求职的时候也是，很多人总是说我多么需要这份工作，你更应该说的是你能给这个公司这个职位带来什么，给对方一个选择你的理由。31，即使是对最熟悉最亲切的人，也请依然保持尊重和耐心。很多人对陌生人很礼貌，对家人、伴侣或好友却极不耐烦，经常翻脸，就是仗着对方不会生气。为什么不把你的温柔和体贴，你的快乐和美好留给最爱你的人呢？很多人说不喜欢情商高的人，觉得他们虚伪。可是我觉得真正的情商高不是虚伪，而是温暖。上面的31条技巧，究其本质是让我们尊重别人的看法，寻找别人的优点，体察别人的需要，把别人放在心上。仔细想想你身边情商最高的人吧，他们反而很宽厚，很真诚，他们真心热爱这个世界，真心欣赏其他人，真心去发现万事万物的美好。他们懂得悲悯，懂得体谅，懂得换位思考。如果说道德的本质是心中有他人，情商高的本质也一样，是心中有他人啊。有人说情商高的人有什么了不起，没实力只会投机取巧。我不这么认为，情商也是硬实力的一部分。有句话是，智商决定你的下限，情商决定你的上限。说话让人舒服的程度，能决定你所能到达的高度。即使不为了野心，不为了成功，情商高也能让你自己觉得快乐和幸福，让你身边的人也觉得快乐和幸福，何乐而不为呢？致贱人，我凭什么要帮你？是的，我写过，所谓情商高，就是懂得好好说话。但最近我的情商真的不够用了。有人不知道从哪儿弄来了我的电话，上来就说，咪蒙，我很喜欢你，我在创业，所以你免费帮我写篇软文，宣传我的 APP 吧。还没等我回答，他就开启了传销模式，一直讲他创业有多艰辛，并且每句话之间无缝拼接，好难打断。然后他就讲了1个多小时，我真的好想死。我只好一边听他说话，一边下载了他的 APP 研究了一下，实在是太烂了，烂到爆。我只好打断他说，不好意思，我帮不上忙。他就怒了，他真的怒了，他直接训斥我，我都说了1个多小时，口水都说干了，你都没听进去吗？你也是创业的，你有没有同情心？我还以为你是个好人的，没想到你这么冷漠，我对你太失望了。我去，你创业你牛啊，你弱你有理啊，你耽误了我1个多小时，你还有脸说？你创业也得靠产品说话，卖惨是很 low 的，你知道吗？
还有什么比采用道德绑架的方式去强制别人帮你更恶心的吗？这时候千言万语都比不上一句滚吧。本来我一直以为以前微博上的一个人已经是全世界最奇葩的了，他给我发私信说，咪蒙，我不想花钱买你的书，你直接传整本稿的 Word 文档给我吧。要知道一般作家的书连 Word 文档我都懒得看的，你该感谢我喜欢你。我感谢你啊，我感谢你大爷。最近又遇到很多让人无语的例子，有人找我约稿，他说，我觉得你文章写得不错，给我们杂志投稿吧。我说不好意思，我没空写别的稿子，我平常写微信公众号写剧本已经很忙了，抱歉啊。他就说，哦，我懂了，我看过你那篇所谓情商高就是懂得好好说话，你用的就是第29条嘛，拒绝别人可以先自责。我只好说，这都被你看出来了，哈哈哈。不过不好意思，我是真的忙不过来。他立马就翻脸了，你不是说情商高就是心中有他人吗？你就不能考虑一下我的感受？时间挤一挤不就有了？我去，我觉得我应该在情商高那篇文章里面加一句，别不好意思拒绝别人，反正那些好意思为难你的人也不是什么好人。最近还有些人找我帮忙，态度特嚣张，上来就表示自己特别忙，日理万机，让我在指定时间内给他打电话。见鬼，现在求人的都是大爷了吗？还有人要求我把所有文章独家授权给他的微信公众号，我问为什么？人家理直气壮的答，因为我喜欢你的文字啊，这个理由还不够吗？够你个头啊！因为你喜欢我，所以我就该无条件惯着你，我欠了你的。我是你爹还是你妈啊？如果你喜欢谁，你就要占谁的便宜。那拜托你去喜欢张嘉佳，他一直吐槽我胖，你去害他好吗？必须提醒一下，我是咪蒙，不是救世主，谢谢。我跟一个有钱朋友说起这事儿，他也来气，总有些不熟的人找上门来问他借钱，他不借，对方就翻脸了，各种不爽。就这么几万块你都不借，你好意思吗？你们家买几套别墅，买几辆车，又是路虎又是宝马的，几万块也就是你们几顿饭的事儿，你们至于吗？哎，人呐，越是有钱越抠门。我去，这什么神逻辑？人家有钱是抢了你的还是欠了你的？所以啊，有时候穷就是一种人品。你穷你还有理了？要不要给你发奖杯？总有些人会利用你的专业来找你做各种事儿。你不是学英语的吗？帮我翻译一篇论文呗。你不是学中文的吗？帮我写个讲话稿，写个年终总结呗。你不是学设计的吗？帮我设计个 logo 呗。你不是学日文的吗？帮我看看这 A 片说的啥呗。活像我们苦学这么多年，就是为了给你行个方便一样，你不帮他吧，他还会特委屈。你不是学这个专业的吗？又不难。这个时候真的很想用四川话回一句，龟儿子，你懂个锤子。你知道翻译一篇论文，设计个 logo， 写个讲话稿，也是需要时间和智慧的吗？这背后需要多少年的学习和积累？你尊重一下别人的劳动会死吗？你可以不懂得专业，但至少请你要尊重专业啊。我一个朋友在欧洲留学，总有些莫名其妙的人找他帮忙买各种名牌包、名牌化妆品，有些极品还直接开一张单子，包括各种色号的口红，某种鞋码的鞋子。你知道买这些东西有多麻烦吗？还要跑各个商场去挑去选，缺码了，断货了，还得再去好几次。关键是回家过海关还容易超重，完了买回来搞不好对方还各种嫌弃，嫌比国内便宜不了多少啊，嫌色号不对，码数不合适啊。这个时候应该扇他们几个嘴巴子。你找人帮忙就该心怀感恩，麻烦了别人还各种挑剔，你说你是不是贱？有一次同事去看电影，看到自己的座位被人占了，对方指指周围说，我们这一家人必须挨在一起，你就让一下。朋友说，让不让给你是我的自由，
但你们总不能先占了我的位置吧？对方还特有理，我们带老年人出来看电影不容易，你让一下怎么了？年轻人怎么不懂事儿？同事和闺蜜去坐火车，中铺和上铺的人非要跟他俩换铺位，原因是他们4个男的要在下铺打牌，他们不肯换，结果那4个大男人就在火车车厢里大吵大闹，气得他们打了110。哪怕见到警察，4个大男人还特不爽，说都怪这2个小姑娘，与人方便这点道理都不懂，真不善良。如果善良就是纵容你们这些傻子，我愿意一辈子都歹毒下去。总有人说让你写个稿子，让个位子，买个东西，借点钱，这点忙你都不能帮，不就是举手之劳吗？知乎上有人说的特别好，举手之劳明明应该是我帮完你，你感谢我的时候，我自谦和你客气客气说还好啦，不过是举手之劳嘛。你上来就说我是举手之劳，拜托你会不会唠嗑？看到没？举手之劳是我的谦词，不是你用来道德绑架的说辞。我可以，但不代表我应该。明说了吧，我可以帮人，但我不想帮你，因为你不值得。我帮你，至少你得是我的朋友吧？我跟你面都没见过，你谁呀？如果我们没有感情，那好，我们来谈利益。你都不愿意付出，却想占尽便宜，那么情感和利益，你占了哪一边？我不帮你，你还骂我自私自利，你才是最自私自利的贱人。你不想踏踏实实去努力，就想通过说几句话麻烦别人来不劳而获，你占不到便宜，还动不动翻脸。知乎上还有几句话说得真好，不要把别人的情分当成你的福分，不要把别人的客气当成你的运气，不要把别人的包容当成你不要脸的资本。对于这些不识趣、不看脸色、不为他人着想的傻子，我只想说，请记住，我不想帮你，我拒绝你，都是你的错。致 low 逼，不是我太高调，而是你玻璃心。前2天我被一朋友拉黑了，他约我吃饭，我说对不起啊，这几天我很忙，焦头烂额啊。他没回话，隔了一阵儿，他回，你这样炫耀有意思吗？就你忙，你大忙人，你日理万机。对，我就是在家闲着，不好意思啊，拉低了你朋友圈的质感，我还是别打扰你了。我去，我一个忙字牵扯出他这么波澜壮阔的心路历程。我一公号狗，每天吭哧吭哧写文章，这很高级吗？难道不是说我在希腊游轮上度假，闲得发慌，这才是炫耀吗？我想给他回复，跟他理性的探讨一下炫耀的真谛。Oh no， 我已经被他拉黑了。原来对玻璃心的闲人来说，忙也算敏感词。我一特憨厚老实的朋友，前段时间去参加同学会，晚上在一烧烤摊上撸串，他好心说自己开了车，吃完了可以顺路送一个同学回家。结果就这一句话，对方当场就发飙了，张口就骂，你丫的，就你有车，你有车你牛啊，我们搞个同学会，你开车来显摆，你有意思吗？我那朋友特委屈，辩解了几句，对方更不爽了，生气于凭什么当年一小屌丝现在都买得起车了，还可以拿车来装逼，于是直接一拳揍过去，我朋友一躲，撞路边一柱子上，还去了趟医院。就这么一句我开车送你，就引发了一场血案。对于没车的玻璃心来说，你打个摩的都可能被当成炫富，不是我们太高调，而是对方太玻璃心。我一有钱朋友，家里有钱，嫁的老公也有钱，他绝逼是我认识的有钱人中最低调的一个。因为他有一特玻璃心的同事，很早之前他用过一次爱马仕包包，被该同事吐槽他炫富，他就再也不用任何带有明显 logo 的包包、鞋之类的了。然而有一天他还是惹到该同事了，因为他穿了双 UGG， 该同事认为他穿正版 UGG 的行为很不妥当，没有考虑到他这种穿山寨 UGG 的人的心情。妈蛋，听得我冒火，
我用正版的还要考虑用盗版的心情。阿迪达斯是不是该跟阿迪王道歉？有些朋友跟我说，天活在那个玻璃心同事的敌意的眼光下，他都有心理阴影了，他想辞职。我去，这个包子气死我了！我觉得这个社会对富豪太不友善了。我鼓励他，来，大胆的说出来，你有钱，把你家阿斯顿马丁、保时捷、特斯拉的车钥匙通通掏出来，甩到那傻子脸上。我好好过日子，凭什么每天要考虑你这种玻璃心的心情？想起之前有个小粉丝留言，他高2，他成绩很好，他的学渣同桌成天针对他，他上课回答个问题，同桌都说他爱现，他跟其他同学讨论问题，同桌说他是个装积极，他想参加文艺表演，同桌说他想红想疯了，他考试的卷子放桌上忘了叠起来，同桌就说他故意摊开卷子炫耀自己的成绩。学渣不可怕，可怕的是心态这么阴暗，这么丑陋，自己 low， 还希望把身边的人都拖下水，陪他一起跌到尘埃里。以前认识的一个人才是专注骂我高调几十年。我发条微博，上面显示了手机型号，他留言说我故意炫 iPhone。我发最近看的书，他留言说我装逼。我发影评，说自己不喜欢某部大片，他留言说我高冷。顿时觉得有些 low 逼真是360度无死角的 low， 于是我把他拉黑了。这2年都没有交集了。朋友说看到他最近还在自己的微博上继续孜孜不倦地吐槽我，找出各种证明我高调爱炫耀的证据。因为这种嫉妒狂魔，我就得学习低调做人吗？我呸，low 逼浑身都是敏感点，我要考虑他们的感受，我还能正常生活吗？那句话怎么说来着？对于屎壳郎来说，你拉个屎都算是对着他炫富。如果你不曾羡慕，你怎么会觉得对方是在炫耀呢？你吐槽别人高调爱炫耀的同时，显露的不就是自己的短板、自己的缺憾、自己的匮乏吗？必须说，有些人的炫耀是真的炫耀，比如每天在朋友圈各种晒车、晒旅游、晒人脉，故意炫耀确实是不对的，但我们很多时候真不是故意的。想起大学的时候，我和同学去吃个麦当劳都被骂炫富，你吃得起高档快餐，你了不起啊？想起以前我一学弟被问到哪儿工作，他答在银行，都被骂高调，你有个好工作，你了不起啊？想起以前我一同事相亲的时候聊起旅游话题，他说自己去过巴厘岛，都被骂装逼，你出过国，你了不起啊？最后我之前在微博上写过一段话与大家共勉，当有人讨厌你，背后一直叨逼叨说你的坏话时，你可能要反思一下自己是不是也有问题，是不是没有照顾到别人的感受，是不是自己年轻气盛的时候也犯了一些错。最关键的是，你至少做错了2点。第一，你没有意识到对方就是个大傻子。第二，你低估了这个大傻子恶心你的能力。大多数人的所谓决心，装完逼就忘了。明天开始减肥，今天一定早睡，再买我就剁手。这大概就是人生3大幻觉吧。在饭否网看到一句特别有共鸣的话，那就是大多数人的所谓决心，装完逼就忘了。微博上有人征集自控力差是什么体验？妈蛋，条条中枪。减了几10年肥，越减越肥，除了睡觉时间不想睡觉，其他时间都想睡觉。再买就剁手，最后发现我是千手观音，所有的 plan 都只完成了一个屁。闲的刷微博，忽然想到作业没写，紧张的刷微博。还有一条最搞笑，本来有写作业的冲动，还好我自制力强。我们下决心的时候，明明信誓旦旦，明明诚意满满，然而转头就忘，并没有什么用呢。人生简直就是一次次下决心，又一次次打脸的过程。每次看到那些自控力特别强的人，总让我内心感慨，他们真的跟我是同一个人种吗？
贝嫂维多利亚简直就是有钢铁意志的女超人。长期瘦身成瘾的她，38岁生日那天宣布自己今天终于可以放纵了，可以多吃点了。于是这一天，她允许自己吃一次豪华生日午餐，一个小果盘。Excuse me， 这是在逗我？生日就是这么点儿，过生日都不能吃生日蛋糕，人生还有什么活头？像我们这种自控力差的人，往往就会这么想。对维多利亚来说，这已经是对自己网开一面了，好吗？她经常很多天下来只吃草莓，只喝矿泉水，这就是她的全部食谱了，简直丧心病狂，简直好想模仿。每次看作家自述或访谈，也有这种感受，既惊叹又羡慕，恨不得从他们身上扒点自控力下来，装在自己身上。村上春树在《当我谈跑步时，我谈些什么》中就说，他每天早上4点就起床，注意是每天哦，晚上10点之前睡觉，日复一日，是不是很苦行僧？是不是很没人情味儿？因为睡得太早，他的交际肯定受影响，别人找他玩，找他去吃夜宵，他一概拒绝。能抵抗那么多好吃的好玩的，简直超越了一般的人性。哦，还有，为了有更好的身体和精神写作，他长期坚持跑步。记得他写过一句话，正因为今天不想跑，所以才要去跑，这就是长跑者的思维方式，太酷了。跟意志强大的人相比，我时常觉得自己就是低等动物啊。到底怎么才能不让自己下的决心变成一个冷笑话呢？首先你得确定你是真的下了决心吗？也许你的决心只是随口说说，你根本就不走心。我在微博上发过一段话，你想减肥，你想辞职去旅行，你想跟某个男神谈恋爱，你说我真的很想啊，只是做不到。其实你没做到，就是因为你还不够想。如果这件事真的触及你的灵魂，激发了你内心的洪荒之力，你就真的能做到。不管这个愿望看起来多么扯淡，你都能做到。我郑重地问过一个半年减了50斤的朋友是怎么做到的。他说他特别崇拜一个业界大神，大神当时在招助理，他特别激动，投了简历。面试之后他被拒了，他很伤心，微博发私信问大神，说是因为他长得胖吗？如果是因为长得胖，这算不算肥胖歧视呢？大神的回复是，我不是因为你的身材轻视你，我是因为你没有自控力而轻视你。记住，你的身材就是你的修养，一个连自己的身材都管理不好的人，不值得信任。这件事让他爆发了小宇宙，从此戒掉高油高盐食物，开始吃的清淡，每天运动，半年之后成了女神。每一个减肥成功或戒烟成功的人，一定是因为被深深刺激过，或者被某个观念深深击中，灵魂被重击过的地方，才能长出自控力来。当然，很多时候我们的灵魂被重击过了，自控力也长出来了，然而坚持了几天就半途而废了。这是为什么呢？有本书叫《自控力》，它专门讲了自控力的养成机制，有几点是特别有益的。第一，自控力就像肌肉一样，是有弹性的，可以锻炼的。当你开始锻炼自己的自控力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你对于自控越来越得心应手了。所以不要说什么我这个人天生就没啥自控力。是的，你可能先天自控力不足，但是后天可以通过锻炼提高。第二，你根本没有启动自我意识来控制自己。刚醒来后是马上起床刷牙洗脸，还是先玩会儿手机？这是个决策。很多人根本没有意识到自己在做决策，就直接打开了手机，因为玩手机成了你每天起床后的固定动作，成了你的条件反射。怎么控制呢？你要给你的大脑里装一个警报器，只要手伸向手机，你的警报器就会启动，你就知道自己又犯规了。第三，我们以为那些每天勤奋上进、保持高效运转的人靠的是强大意志力吗？其实不是，他们靠的是习惯。
对他们而言，每天早上6点起床，持续工作15个小时以上，或者数十年如一日吃水煮青菜，或者每天坚持跑步健身2小时，他们能做到这些，并不是每天身体内的勤奋小人和懒惰小人都要打一架，然后勤奋小人把懒惰小人打死了，而是他们已经把这种生活方式变成了一种习惯。这一点我太有感触了。之前很多年我都过着挺懒散的生活，晚上想玩到几点就玩到几点，经常看网文打游戏都能通宵，然后每天睡到自然醒。然而自从开始创业，我简直基因突变啊，每天早上8点半起床，持续工作到半夜1点。我没用什么意志力，因为这就是我的生活方式，自然而然。难得休假1天，我也照样8点半就醒了。不让我工作，我反而不习惯了。当你把一种行为变成你的习惯，你就不需要动用自控力了。这一点就是《自控力》这本书的精华。是的，你一定会说，养成习惯很难啊。其实不会，只需要21天。在行为心理学中，一个人的动作或想法，只要重复21天，就会变成一个习惯性的动作或想法。你只要能咬牙坚持21天，这21天你不要图什么速成，太在乎效果反而会动摇你的意志。如果你的目标是减肥，并不是你坚持21天马上就能成为一个瘦子。如果你的目标是学英语，并不是你坚持21天就能听懂 BBC。 是的，进化论决定了我们人类天生短视，喜欢及时的反馈和满足感。因为在几百万年前，我们的祖先还茹毛饮血的时候，资源稀缺，吃了上顿没下顿，大脑就会一直提醒你，快去再吃点啥，热量越高越好，不然你就会死翘翘。大脑的进化太慢，现在已经不是食物短缺的年代了，然而它还是时不时提醒我们，快点去做点啥能马上产生效果的事儿吧。就是为什么明明我们每顿饭吃的挺饱的，看到零食又开始动摇，明明才看了2分钟书，又想去玩会儿手机，因为我们从吃东西和玩手机中能更快得到满足感。可是人之所以为人，就是为了对抗我们的本能。毛姆就说，为了使灵魂安静，一个人每天应该做2件不喜欢的事儿。试着去对抗你的本能，看一本枯燥但有价值的书，花1小时去健身，吃有营养但不怎么美味的食物，让更健康的生活方式成为你的习惯。很多人会说，我想去旅行，看看更大的世界，我想读很多书，成为一个渊博的人，我想学很多语言，了解不同国家的文化，我想苦练某项技能，成为某个专业领域的大神。然后那些真正成功的人和你的差别就是，他们想了，然后去做了，而你只是躺在床上意淫这一切。你一点利用价值都没有，谈什么人脉？在这个社会，完全不经营人脉的人会不会死得很惨？卢同学的2个校友是这个问题的最佳答案，一个是交际花，一个是书呆子。交际花是整个学校的万事通，热衷于参加学校的各级学生会和各种社团，全校的八卦他都知道，哪个系的美女和帅哥他都认识。去小卖部买个东西，一路上遇到的不是他的姐们儿，就是他的哥们儿。书呆子是每个班上都会有的那种，戴着黑框眼镜，穿着浑浊的格子衬衫，很少说话，极其枯燥的那种人。他基本上只来往于教室和实验室，在班上存在感为零。大学毕业的时候，大家都还叫不出他的全名。毕业之后，交际花去一家特别牛的媒体当记者，简直老少通吃，风光无限啊！他跑了好几条线，医疗、教育、餐饮，他什么都跑过。因为特别会来事儿，跟谁都熟络。他厉害到什么程度？从各大医院的院长到修摩托的小弟，感觉全城有一半的人他都认识。在医疗资源紧张，挂号都挂不到的情况下，他还可以选最牛的专家和最好的病房。在入学极难的情况下，他家小孩上小学还能在全市2大名校中选择伙食更好的那个。在排队等位
动辄要等2-3个小时的热门餐馆，他一个电话，老板就腾出一个包房来了。跟他在一起，不管去哪儿都是享受 VVIP 待遇的。书呆子大学毕业之后，继续留校读研究生、读博士、读博士后，继续没有存在感。他可能对代码比对人类还熟。毕业好几年，大家搞同学会，每次都忘了叫他，网上建的同学群也忘了把他拉进来。我本来还想再说点关于他的事儿，想了想，好像没了。前年开始，交际花所在的媒体有点走下坡路了。他想趁着这么多年积攒的这么多人脉，把资源整合，干点什么不能成功啊？于是他辞职出来创业了。一开始他的人脉还是有点用的，给他带来了一些内部信息。过了一段时间，他就发现有点不对了，之前的人脉不太好使了。比如说他想请投资商吃饭，给餐馆老板打电话，对方说不好意思，没有包房了。因为创业压力太大了，他长期失眠睡不着，头痛得太厉害。他想去医院看看神经科，给院长打电话，院长已经不接电话了。差别最大的还是中秋节。以前还在媒体的时候，中秋节能收到几十盒月饼，都是各个机构送的。而创业这一年的中秋节，他只收到了2盒，都是消息之后的机构送的，他们还不知道他已经离职了。在他看到那2盒月饼的那一刻，他明白了一件事儿，他之前所有的人脉不是因为他本人，而是因为他背后所在的强势媒体。书呆子读博士后的时候，因为做一个项目被合作方的主管看中了，邀他一起出来创业，并对他承诺他什么都不用管，只用专注于技术就行。书呆子想着这样也好，更省事儿了，继续埋头在实验室。不知道他怎么瞎折腾出一个超牛的专利技术来。他们公司就靠这一项专利技术成了风投界眼里的抢手货。去年他们公司 A 轮估值就已经5个亿了，据说他占了 60% 以上的股份。这个时候所有人都知道了他发达了的消息，多年失联的小伙伴们纷纷上线了。他的微信每天都有几十个人要加他，都是自称很多年前就看好他，一直默默关注着他，认为他一定会成就一番大事业的人。当他站到了这个位置的时候，他会被邀请出席各种活动，主动来跟他攀谈的都是平常在电视里经济新闻和娱乐新闻才会出现的名人。去年底，书呆子的妈妈需要做心脏手术，本来想送到美国，但是他妈怕坐飞机，得在国内医院做，但是国内心脏科最好的医院已经排不到号了，他也有点着急了。不知道这个风声是怎么走漏的，几天之内他接到各种电话，都是抢着要给他帮忙的。有个大咖直接帮他约了国内最权威的医生，速度好快。呆子被他曾经的大学同学们称为传奇，尤其是他们发现书呆子微博总共发了10几条，但关注他的全是好几个领域的大咖。交际花对书呆子的人脉格外不忿，尤其让他不爽的是，他每次好不容易接到一个语气特别急切、特别谄媚的电话，一般都是说，听说你是某某某，书呆子的本名的同学，能给我他的电话吗？他们2个的故事说明了2个问题。第一，什么叫人脉？就这个问题，我专门采访了北大一位教授，他说，人脉就是一种价值交换，建立在双方都有利用价值的基础上的。人脉和朋友不一样，朋友之间更多的是情感交流，不是建立在利益的基础上的。交际花以前的利用价值是建立在他背后的平台之上的，他所谓的人脉想利用的是这个平台，而不是他。等到他一旦离开这个平台，他的利用价值瞬间就被消解了，他成了 nothing， 无关紧要的人。说白了，人脉也是要门当户对的。第二，要先有实力才有人脉。有人说的特别好，说人脉是成功以后的结果，而不是你通往成功的途径。当你强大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你就可以吸引到同等强大的人脉资源。就像书呆子，他从来没有花过1分钟去刻意结交某个人，维系某段关系。然而当他牛了，不同领域的人脉都自然会向他靠拢。反观交际花，
因为他把所有的时间都花在了社交上。他在专业领域没有任何长进，他先后创业2次都没有成功，因为都出现了大方向上的判断失误。哪怕他花了一部分时间在修炼他的专业技能上，他都可以保住一部分人脉。很多大学生的困惑是，到底应该把时间花在提升自己还是积累人脉上？我想说的是，还是先提升自己的实力，把自己变得更强大。与其你去寻找和笼络人脉，不如你变成别人都想结交的人脉。当你一无是处的时候，你以为你跟某个名人拍了个照片，跟某个行业大牛握了次手，给某个老总点了个赞，他们就是你的人脉了吗？在他们眼里，你就是个小透明，不是他们势利，而是他们跟普通人一样，只能看到跟自己同等高度的人，以及仰望站得更高的人。普通人想和马云做好朋友很难，想和赵薇做好朋友也很难，但是马云和赵薇却可以成为好朋友，因为他们是对等的。有句话很伤感，但不得不承认它是对的。那些特别急切想结识别人的人，往往就是别人最不想认识的人。还有一些人加到牛人的微信就沾沾自喜，然后冲上去给牛人点赞评论，感觉就能把对方变成自己的人脉。其实你是不可能通过点赞而进入一个圈子的。我最讨厌的话就是认真你就输了。你知道我最不喜欢哪句话吗？认真你就输了。表妹曾经在微信上这么跟我说，那时候她在一家全球500强之一的公司的广州分部工作，公司极其高大上，他们公司的办公家具不能问是哪个品牌的，要问是哪个朝代的。据说一个文件柜都是名贵红木的，要100多万。这么土豪的公司，员工们一定很积极上进吧？并不是，每个人都在混日子，每个人的诉求就是喝喝茶、上上网、聊聊天，一天就这么愉快地混过去了。每天6点下班，从5点45开始，大家就已经打开冰箱，拿好各自的便当盒，收拾好包包，准备走人了。表妹从小到大都是学霸，名牌大学硕士毕业，这是她毕业后第1份工作，还是巨蟹座，超级有责任感的星座。他是总经理秘书，他认真对待手里的每一份工作，包括订机票、粘发票这种小事儿。每一次会议记录他都认真整理，每一次总经理交代的事他都提前完成好。然后他成功地赢得了大家的厌恶，大家都觉得他太敬业了，这是病，得治。比较善良的老员工会提醒他，不就是一份工作，随便做做不就行了，打个工而已，你这么努力多奇怪啊。言下之意就是，你光天化日之下竟敢这么努力，对得起同事吗？对得起父老乡亲吗？对得起9年义务教育吗？如此误入歧途，老员工实在看不下去了，顺手教给他很多偷工减料忽悠老板的秘诀，最后加上了那句经典句式，认真你就输了。认真你就输了，绝对是职场老油条们最爱的语录之一。我的同事吉跳，以前是做珠宝鉴定的，他的工作职责就是为钻石鉴定色泽级别，D级是最好的。每一次他认真甄别的时候，都会遭到同事们的嘲笑，说一看他那认真劲儿，就暴露自己是个职场新人。还真鉴定啊？不就是走个过场啊？全部填 D级不就行了？你傻不傻？认真你就输了。我认识的一个美术编辑，每次认真的设计版面，总有同事会跟他说，哎呀，设计一个版才几10块钱，你花2个小时，不值啊，随便弄弄不就行了？别干这些得不偿失的事儿，认真你就输了。之后这些规劝也许是出自善意的，是老油条对新人的忠告。然而有时候说认真你就输了的人，还怀着一种奇异的智商优越感，觉得自己深谙这个社会的生存之道，认为那些敬业的人都是纯傻子。他们不仅不思进取，还以自己不思进取为荣。我去，
你敷衍了事，你还有理了；你投机取巧，你还牛了；你偷工减料，你还荣耀了。你们觉不觉得我们身边存在一种勤奋骑士？比努力，我们更崇尚天才，崇尚举重若轻。那些在班上特别勤奋的人会被称为书呆子，那些在单位里特别上进的人会被认为爱表现。贤贵人说过一段话，特别棒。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认真变成了一件见不得人的事儿。认真工作需要遮遮掩掩说混日子，认真生活要嘻嘻哈哈装逗逼，认真写字要马马虎虎说编段子，认真喜欢一个人也要大大咧咧地说就想跟他玩玩而已。认真你就输了，变成所有人堂而皇之的借口。我发自内心的尊重那些在任何环境都认真敬业的人。在报社的时候，我采访过一个人，他在人生前30年都是方圆1公里之内的笑话。中学的时候，他在一个很差的学校，全校都是学渣的那种。他们的校长公开讲话都会说，不指望他们考什么好成绩，只希望男生不要混黑社会，女生不要怀孕，以及所有学生不要吸毒。在这样的环境里，如果你认真上课，乖乖写作业，那真的就是大傻子。他就这样做了6年傻子，每天早上6点起床，开始背英文单词。上课坐第1排，不错过老师任何一句话。晚自习所有同学都在看小说，下五子棋，甚至点着蜡烛烤香肠。他一个人在看书做题，画风太不搭了。他是全校唯一一个有错题集的人，他也是全校唯一去网上买了各地模拟考卷来一一做了几遍的人。他爸爸是会计，他从小看他爸爸记账觉得特别神奇，他一直也想当会计。高考填志愿，他填了厦门大学会计系，全国很牛的会计系。当时所有人都觉得他疯了，因为他们学校历史上的最高成绩就是一个比他高2届的女生考上2本了。怎么可能考得上那么牛的大学，那么牛的系？然后他真的没考上，他上了一个3流大学的会计系，周围又是一帮混日子的人。认识他的人都觉得他费了那么大的劲儿才考这么一个破学校，这次应该学乖了，不会再那么刻苦认真，继续当傻子了吧？但是他更刻苦了。他们学校图书馆特别小，座位不够，他每天早上7点就准时去排队，学到晚上10点回宿舍，宿舍的人都在打扑克，他一个人拉上帘子继续学。他想考注册会计师，这真是一个更大的笑话。注册会计师被称为全国最难的考试，比司法考试还难。他大学的时候拼了命才考过了2门。找工作的时候，因为学校太烂，去了一家小公司当出纳。他白天上班，晚上回家继续准备考试。那个时候，他每个月收入只有不到3000块。在北京，他和几个朋友合租在一个不到20平方米的房子里，晚上都是打地铺睡觉。他姐去看他的时候哭了，因为他姐打开橱柜，发现里面还睡了一个人，吓了一大跳。这个人的房租是1个月300块，毕竟是橱柜嘛。因为房子小，人多太吵，他每天只有缩在角落，戴上耳机，假装与世隔绝地看书。那段时间，他单曲循环周杰伦的《东风破》，以至于形成条件反射。现在每次听到《东风破》，就很想掏出笔来做题。在任何环境，他都是个异类，一个因为过于认真而显得不合群的异类。冬天，室友在家围坐着吃火锅的时候，他在做题；夏天，室友看电视吃西瓜的时候，他在做题；一年四季，室友们看电影的时候，他还在做题。大家都怀疑他有精神病。毕业2年之后，他拿到了注册会计师证。再过1年，他进入了4大会计事务所之一。我采访他的时候，他已经是高管级别了，年薪过100万了。我问他为什么处于那么负能量的环境，还能保持上进的状态，不怕自己的认真变成一个笑话吗？他说，不敢认真才是一个笑话吧。是啊，有些人是神话，
有些人是笑话，而有些人只配站在旁边说风凉话，他们才是真正的输家。一方面他们就是个货，害怕努力了会失败；另一方面他们害怕别人太努力，给自己造成威胁。其实他们不是输给了别人，而是输给了自己。只有认真过的人才配谈论输赢，那些说认真你就输了的人，你连输的资格都没有。为什么我们要这么拼？昨天见到张佳佳，她第一句话就是听说你最近很拼啊。我去，这什么话？我不是一直都很拼吗？好吧，上大学和研究生的时候，我还是个混世魔王呢。那时的同学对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我成天旷课，躺在宿舍床上睡觉，要不然就是在电脑前打游戏。有段时间我超迷星际争霸。研究生毕业那年，离婚又复婚，复婚了又要离婚的父母真正要分开了。那个夏天，我爸赌足彩输了很多钱，生意也不顺。我妈从老房子搬出来，50多岁的她和70多岁的外婆住在租来的小房子里。我每次跟她打电话问她情况，她都说很好，让我别担心。有一次大姨给我打电话，说了妈妈的近况，我才知道我妈在跟我演戏，她简直是影后啊。我妈在我爸出轨的那10几年，眼泪早哭干了，以至于很少有什么事儿能激发她的眼泪。大姨说，这段时间我妈经常哭。是的，只有我们中国人才懂，没有房子是一种多么惨烈的感觉。比没有房子更恐怖的是，你老了还没有房子。你老了，还得和比你更老的老妈一起没有房子。大姨说，我妈已经失眠好几个月了，她甚至不敢出门，怕遇到熟人会问东问西，更怕对方会同情她。我妈那么好强的人，她最不想要的就是同情。我挂了大姨的电话，跟我们报社的编辑说，有啥活叫我就行了，我要乖乖写稿了。编辑惊呆了，说，这么上进，你娃吃错药了。然后我创造了每周写8到12个版的稿子，每周写2、3万字的变态记录。我连续49个小时写稿，2天2夜，坐在电脑前喝了8杯咖啡，没有睡过1分钟，就为了写一个广告软文，可以拿到2000块。我还兼职给几家杂志社写稿，每个月写几万字。那段时间，杂志编辑都爱死我了，因为我太勤奋了，我成了一台写作机器。周围朋友都说我想钱想疯了。是的，我确实想钱想疯了。我得给我妈买房子，还好我妈住在18线小城市，那时候房价才2000多块1平米。我花了大半年，又找朋友借了些钱，给我妈付了首付。3年前，我第一次拿到剧本费，就给我妈换了套大房子。上个月我妈过生日，我给她打了1万块，我妈说不用了。我说我对你的感情就应该用钱来表达。我妈特浮夸，在电话那头笑得花枝乱颤，让我妈觉得爽，让她遇到熟人有吹嘘的资本，让我妈想买什么就能买什么，这就是我这么拼的意义。有人说我这么努力，就是为了让自己成功的速度超过父母老去的速度。上周见了一个朋友，广告狗，状态嘛跟我一样，熬夜太多，眼袋快比眼睛还大了。他空降到一家公司做部门总监，下属根本不理他，他的工作推进特别艰难，基本上所有事儿都得自己做。他已经连续4个月没有休过1天假了。他说自己月经不调到怀疑自己快绝经了。他才28岁，我劝他还是休息一下，注意一下身体吧。他说不行啊，我必须得拼啊。他爸重男轻女，他妈在家又从来都没有地位。小时候他爸妈叫他儿子，不让他穿裙子，不让他留长发，不给他买洋娃娃。小学5年级，他妈给他生了个弟弟，于是他不叫儿子了，他变成了魏。2009年他工作第1年，北京当时房价才1万多1平方米，一套小房子首付只要40万。
鼓起勇气找他爸借钱，他都写好了借条，注明了怎么还款。他爸说不借，我没钱。没过多久，他爸就把他弟送去英国读初中，贵族学校，一年花几十万。现在他自己能存到40万了，但是北京的房价涨到这个死样子，他再也付不起首付了。他和男女友谈了8年恋爱，男友求过几次婚，他都不敢答应，因为他爸说了，休想要1分钱嫁妆，因为他要给儿子攒钱买大房子，还要给他买辆好车。有时候他也挺佩服他爸的，连偏心都偏心的这么嚣张。没有房子，没有嫁妆，他不敢结婚，因为婆家已经不止一次暗示过，看不起他家底太薄。他在未来的婆家面前没有尊严，然而没有任何人可以帮他，他只有靠自己。所以他除了拼，还有别的选择吗？想象一下这类场景，这是10万块，离开我儿子；这是100万，离开你儿子。谁不想这么酷炫？很多时候钱就是自由，很多时候钱就是尊严。我一个朋友很勇敢，他是大学老师，月入8000块。他明知道婆家觉得他赚的钱太少，配不上他家月入2万多的宝贝儿子，他还是嫁了。他相信爱情是无价的。现在他们结婚3年了，有一个1岁半的儿子。他想穿越回去，扇死当年的自己。他们的婚姻从一开始就是不对等的，婆家觉得她高攀了，开始老公还不以为然，久而久之，她被父母洗脑，对她也越来越看不惯了。她给娘家拿100块，她老公都会甩脸子。有一次，她给她妈买了件400多块的毛衣，她老公直接翻脸，跟她冷战了10几天。后来她还写了检讨，这事儿才算了结。她老公成天教育她要勤俭持家，然后给她弄个预算表。我猜一个家庭花费就那么点儿，需要毛的预算表啊？她以为自己是英国王室啊。上面注明了每一项日常花费，精确到每一天的水果费不得高于8块。然后某天她在水果摊买葡萄，一大串11块，她好开心。她老公好生气，说好的一天只花8块呢？为了多花的这3块钱，她老公骂了她2个多小时。基本上她老公有本事，每周都把她骂哭好几次。如果他有钱，他就可以把钱甩到对方脸上，骂他祖宗18代。然而他没有。现在2人住在一套房子里，除了带小孩，平时都当对方是透明的。他想离婚，但是要付房租，要养儿子，经济不宽裕，他离不起。最近他辞职换了新工作，一个以变态加班著称的公司。他说等他存够10万，能付得起1年的房租，能应付突发的开销，他就马上离婚。有些人拼命赚钱，是为了想要什么男人就可以要什么男人，而他拼命赚钱，是为了想不要什么男人就可以不要。我的同事1994年的妹子，长得很美。父母对她的规划就是当公务员，清闲的工作，嫁个富二代，安安稳稳过日子。她不要，她选了自己喜欢的工作，接下来就是每天承受父母的白眼以及很难听的谩骂。他爸甚至因为他不接受家里安排的工作，当着所有亲戚的面扇了他一耳光。现在他每天工作15个小时以上，为的就是要证明我做自己喜欢的工作也能挣很多钱，也能过得很好，你们能不能闭嘴？作家杨希文说，我爱钱，爱那种来路清白干干净净的钞票，带有一点踏实的辛苦的味道，可以让我在和男人约会时一把抢过账单，潇洒地说我来付，可以让我在伤心难过的时候去最贵的餐馆大吃一顿，不必对着菜单上的价格斤斤计较，也可以让我在失恋后依旧住得起2室1厅的房子。而我想说的是，我们这么拼，这么努力赚钱，就是为了要用老子有钱4个字去堵住所有人的嘴。当有人说你为什么还不恋爱，还不结婚，还不生孩子，关你屁事儿，老子有钱。当有人说你就不怕将来没有老公，没有孩子，老无所依，关你屁事儿，老子有钱。当有人说
你为什么买3万块一个的包包？你是不是太败家太虚荣了？关你屁事儿，老子有钱。当有人说老公出轨，你就忍忍嘛，你就不怕离了婚生活很艰难吗？关你屁事儿，老子有钱。我们有财务上的自由，才有选择上的自由，甚至才有人格上的自由。所以那些不努力的人，混日子的人，被念叨，被指责，被歧视，你活该。是的，我更喜欢努力的自己。你知道，故事的结尾并不重要，生活唯一确保我们的就是死亡，所以我们最好不要让那结尾夺走了故事的光芒。这大概是钱德勒《漫长的告白》里最红的句子吧。这也是今天看到一个粉丝的留言后，第一时间就想到的一段话。这个粉丝说他是考研党，比考研更苦逼的是跨专业考研。他本科是念国际贸易的，但他想考哲学系，因为他在高二看了尼采的《查拉图斯特拉如是说》，虽然毛都没看懂，但他从此就狂迷哲学了。高考的时候，迫于父母压力，报了不喜欢的系。这一次，他不想听父母的话，他只想听自己的话。但是实在太苦了，无数次他都想放弃。他感觉自己比高考前还要累100倍。每天从早上7点到夜里1点，只要醒着，他就在学习。他每天喝2杯咖啡，1瓶红牛，到后来也不太管用了，还是困。有一次去厕所拉个屎，结果拉着拉着靠着墙就睡着了。还有一次他去图书馆看书，靠着书架就睡着了。他觉得能眯5分钟都是幸福的。有一天晚上，他梦见自己差1分考上，就差1分，他在梦里大哭。醒来之后，他发现全寝室的人除了他都在熬夜，在斗地主。他第一次开始动摇，为什么要这么努力？为什么不能轻松一点？他最担心的是，万一考不上，那他岂不是成了一个傻子，一个笑话？我很想用最简单的回答，比如世界那么大，我们不能只满足于做一个计较得失的傻子。但是我特别能理解他的动摇。以前我也是个混世魔王啊。以前我的理想是像庄子所说的，坦然地在野外玩泥巴。以前我的名言就是不要把人生浪费在正事上。以前我的微博签名是用生命在鬼混。以前我每天致力于吃喝玩乐看电视，抽空做点正事儿。以前我还有空给李易峰写信，为了李明浩跟台湾的一个剧评人吵1天架。以前我的人生用一句话就可以概括，这句话就是负能量鸡汤中最棒的一句：努力不一定会成功，但是不努力一定会很舒服哟。我以前也热爱写作，但写的更多是些混不吝的歪门邪道。我还和几个闺蜜一起写了本书，虽然没有出版，叫《成功算个球》。我还写过类似1个月长胖30斤的秘诀，如何成功的避免升职加薪，低效能人士的100个习惯，这类神经病文字呢。现在我写的是我喜欢这个功利的世界，为什么我们要这么拼，以及你觉得为时已晚的时候，恰恰是最早的时候。我的写作史就是一部打脸史。有粉丝说，咪蒙，我还是喜欢以前的你，那时候你多好玩多酷啊。是的，那时候我没有软肋，没有欲望，没有痛点。一个没有欲望的人是无法战胜的。然而这1年发生了太多事，我有了切切实实的痛点，我有了更多的责任感，更重要的是我有了想做的事。以前我列过绝经之前一定要做的50件事，其中只有1件正经事儿。现在这50件事里有了第2件正经事，我想给自己
5到10年时间去拼尽全力写一个好剧本。当你有了想做的事，你就有了痛点，有了软肋。人一旦有了梦想，就成了上帝的人质。提梦想是为了标榜自己吗？一个有梦想的傻子还是傻子啊？老实说，我是鼓起勇气才敢提起梦想的。当梦想已经被人用烂的时候，这词儿简直有点恶心了。好吧，我抛开梦想，我只想说，过去这些年我玩腻了，我想换一种活法，换一种不一样的体验。人生不就图个体验吗？我每天从早上9点到夜里1点，都要跟编剧团队开剧本会，讨论剧本。我每天只有中午2个小时和晚饭1小时可以给公众号写文章，如果没写完，只有睡得更少。我每天只有拉屎的时候才能用手机刷一下朋友圈，我只有打车的时候才能给我妈打电话。我颈椎痛了3个月，到现在都没时间去治，虽然中医馆就在楼下。我的牙痛蔓延到神经痛、偏头痛，实在受不了了，去诊所看。本来需要复诊3次，我根本没空去。连续工作1个多月，哪怕能放半天假，我都觉得是赚到了，甚至有种犯罪感。这样玩半天真的可以吗？没时间上厕所都不是什么事儿了。实不相瞒，我已经成了憋尿小能手。我学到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对时间的敬畏。我觉得自己已经很努力了。前2天我刷豆瓣，看到一些讲努力的帖子，发现自己弱爆了。有人为了考研住地下室，冬天没有暖气，没有窗子，没有阳光，只有几平方米，像个牢房。还有一种诡异的潮湿感，被子都是湿湿的，晒干了又变湿了。即使如此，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还是觉得幸福，至少有5个小时是可以休息一下的。有的人为了考 GRE 50天1次门都没有出过，连吃泡面都觉得浪费时间，每天吃热狗，连尿尿都有热狗味儿，严重缺乏维生素，牙龈一直流血，肩膀肿了，颈椎突出，腰椎突出，太痛，拿个棍子敲一敲，缓解一下继续拼。以前看这些会觉得跟自己没关系，我是站在看台上负责嗑瓜子的闲人。现在我已经上了赛道，我刚刚起步，我想朝着终点的方向奋力奔跑。前几天跟我一起写过成功算个球的闺蜜雷雷菜来问我，你喜欢现在的自己吗？是啊，我算不算变成了自己曾经讨厌的人呢？我仔细想了，我发现我喜欢。以前的自己我很喜欢，现在的自己我也很喜欢，因为都很真实。回顾起来，我最喜欢的日子并不是很安逸很闲散的日子，反而是我拼尽了全力想要去做好一件事的日子。做最艰难的事才是进步最大的时候啊。我问过身边的很多人，他们也认同这一点。他们上大学的时候也是浑浑噩噩，每天打 DOTA 泡妹子，要不就是每天晚上花几个小时拿手机把每个社交软件刷到没有任何更新为止。那个时候没有目标，没有方向，没有价值感，觉得自己没有任何用。即使每天什么都也没有做，也觉得特别累。现在他们跟我一样，很拼，很累，反而有一种很踏实的感觉。我不想承认，但又不得不承认，原来人类还是需要正能量的。王小波说，人的一切痛苦本质上都是对自己无能的愤怒。我知道，就算努力了，我也不一定能变得很牛。但是不努力，我怎么知道老天给我的极限在哪儿？我想赌一把。我不断往上爬，不是为了被世界看见，而是想看见整个世界啊。最可怕的是，那些富二代比你还努力啊。你知道最操蛋的人生是什么吗？一个网友给我留言，
说他24岁，刚找了份不错的工作，觉得自己特牛。突然听说富二代同学创业成功，拿到2000万投资，顿时觉得自己是个大傻子。这个社会太不公平了，我苦苦追求的上限不过是他的起点。他工作都不想去做了，恨不得现在就回老家混吃等死。自怨自艾是世界上最傻最不苦的事儿了。你苦苦追求的上限不过是人家的起点，那你先到上限再说啊。你觉得人家是富二代，你再怎么努力都超不过了，那你先把那些不是富二代的大多数超过了再说呀。你都不是富二代了，你都输在起跑线上了，所以你更要拼尽全力啊。正是因为没有爹可以拼，我们才要拼命啊。想起几年前认识的一个女生，有一份全职工作，业余时间写网文，那是6年前吧。她一年靠写网文就能赚200多万，我一听这个数据就惊了。接下来我又展开了大面积的嫉妒，凭什么？她的网文很一般呐，各种无聊意淫呐，凭什么值这么多钱？直到某天，我听说她是怎么保持每天持续更新5000到1万字的网文的时候，我就闭嘴了。哪怕是生病住院，她也会一边打着吊针，一边在病床上把文章写了。她熟练掌握了在出租书上写作的技巧。有一次她去日本出差，工作到半夜才回宾馆，结果凌晨3点，她室友发现她不见了，出去找她，才看到她蹲在宾馆的走廊上，借着微弱的光吭哧吭哧写文章。因为怕影响室友睡觉，她就在走廊上写到凌晨5点，勤奋的难以置信呀。偶然的机会得知她家是土豪，开连锁超市的，我再一次惊了。写文章这种脏活累活，富二代也干。问他为什么要这么拼，家里不是挺有钱吗？他说，我最讨厌你们这么问了，我家里有钱跟我有什么关系？这话没法接了。对我来说，他的故事最大的励志效果，就是每次我偷懒赖在床上不想写稿的时候，想想他在宾馆走廊上蹲着打字的样子，再想想我银行卡上的余额，我就灰溜溜的起床，默默的打开电脑。作为穷逼，我努力一点还不行吗？我还认识一个骚年，初中毕业就去美国上学了。既然要在异国留学，总得给他添置点什么吧。于是他父母在英国给他买了栋大别墅。本来他们看中一栋1亿多的，有点贵了。他老爸握紧了他和他妈妈的手，对他们郑重道谢：爸爸，对不起你们，买不起这套，我以后会更加努力，让你们住得起这样的房子。于是他们勉为其难买了套2000多万的。在这样的家庭，骚年就算每天什么都不干，这辈子也能骄奢淫逸胡吃海喝了。但他没有，他念的是一所变态名校，里面全是顶级学霸。他每天都得学习到半夜12点，第二天早上6点起床，周末都得补习。他最喜欢的游戏撸啊撸2年没玩了，前几天没忍住玩了半个小时。为此他惩罚自己连续1周每天少睡1小时用来学习，把玩掉的时间加倍补回来。这让我们这些每天睡觉前醒来后都要刷半小时以上微博朋友圈的芸芸众生情何以堪。那么富二代为什么要这么拼？以前我在报社的时候采访过一个富二代，他26岁的时候就开了家 IT 公司，别人都觉得他很牛很酷炫。事实上他跟所有苦逼创业者一样，租了个小房子当办公室，为了省时间，大部分时间住在公司，睡在沙发上。第二天醒来接着工作。他说，我起点是高，但是站得越高摔得越惨。刘瑜不是有说过吗？海阔凭鱼跃，天高任鸟飞。你怎么知道不是海阔凭鱼呛，天高任鸟摔呢？最让他难过的是，如果一般人失败了，可能就周围几个人看的笑话，
而他如果失败了，看他笑话的能排几条街。有钱人的烦恼谁不爱啊？他隔壁二大爷家的狗都要开心几天。有些富二代赚钱的原因更单纯，穷。我们觉得他们是富二代，在他们的圈子里未必如此。就像我们眼里的有钱人，在王思聪眼里还是个穷逼，而王思聪在马克扎克伯格、比尔盖茨这些全球超级富豪眼里也是个穷逼啊。既然穷，就要努力奋斗。好吧，就算他们不认为自己穷，比如国民爸比马云的儿子马元坤，算是中国顶级的富二代了吧？据说在杭州读书的时候就是学霸，现在在伯克利大学读书。据周围人爆料，评价他是4个字：低调勤奋。如果说富二代生来是兔子，我们生来是乌龟，即使我们再努力也追不上兔子，那也可以是乌龟里跑得最快的那一个呀。再说我们也不用把目标放在超过兔子上。作为乌龟，我们可以去自己想去的地方，但是不要停止奔跑。无论如何，总比做缩头乌龟好。有一段话我很喜欢：人生长大3次，第一次是在发现自己不是世界中心的时候，第二次是在发现即使再怎么努力，有些事终究还是令人无能为力的时候，第三次是在明知道有些事可能会无能为力，但还是会尽力争取的时候。富二代拼爹不公平，其实很公平。收到一个粉丝情绪激动的留言：咪蒙啊，我的亲人啊，我想问你个问题啊，你知道哪里有卖 AK47 的吗？我想把我一室友给突了。事情是这样的，昨天晚上我带女友去一酒店开房，然后碰到我一室友。我脑补的是，于是你们就3P 了，于是你就想崩了他。妈蛋，完全不是，可惜了我熊熊燃烧的八卦之心呢。我的粉丝说，他这才知道，室友本来说是在这家酒店实习，原来这家酒店是室友家开的，这家酒店是室友他爸送他的生日礼物。然后我的粉丝就很不爽了，然后他保持了21年的处男之身，昨晚变成了22年了，因为他连乱搞的心情都没了。他觉得世界太不公平，拼爹太恶心了。其实别愤愤不平了，拼爹挺公平的。拼爹为什么公平呢？因为咱们得从历史的角度上看问题啊。单从我们这一代来说，拼爹确实不公平。我们又没犯错，怎么莫名其妙的被富二代一衬托，我们就成穷了呢？就像前段时间参加一个聚会，一帮富二代在讨论去美国买地，1亿多一块地，便宜。我以为这是在开心农场呢。和富二代聊天的心情有多不爽，我也懂。凭什么我们一样努力，富二代就比别人资源多，人脉广？但是我必须说句实话，竞争呢，不是从我们这一代开始的，竞争从上一代就开始了。人家的爹地比我们的爹地更努力啊，人家的爹地比我们的爹地更有魄力啊，人家的爹地比我们的爹地敢冒险啊。20世纪80、90年代，我们的爹地还在吃大锅饭，旱涝保收啊，人家的爹地就下海经商，破釜沉舟了好吗？人家的爹地在打飞的，我们的爹地可能在打麻将；人家的爹地在打关系，我们的爹地可能在打酱油。看出差别了吗？质的差异好吗？我知道你想说的是 Oh no， 我不听，答应我，咱们都是穷逼了，就别那么任性好吗？我一朋友，他2岁多的时候，他爸就去了深圳，开了个织衣服的小作坊，接着他妈也去深圳了，帮他爸打理小作坊。从此爸爸对他来说就是一张照片，也不完全是，1年还是能见一次的，过年的时候。没错，爸妈就相当于圣诞老人那种稀有的存在。他是被外婆带大的，我这朋友也是个二货，一直以为跟着外婆是正常的。后来他跟我们玩，来我们几个小伙伴家里，
才发现原来正常的家庭是每天都能看到爸爸妈妈的。吃饭的时候，爸妈会给孩子夹菜的；天气冷的时候，爸妈会给孩子加衣服的。这些他从记事开始就没体验过。他吵着要去深圳，吵着要见爸妈，他爸妈每次都说明年就接他去，这话说了10几年。他怕孤单，成天邀请我们去他家睡觉。他怕下雨，因为不会有爸妈来给他送伞。他怕家长会，因为他外婆耳朵越来越背，老师说什么都听不清。等后来他父母生意稳定了，公司做大了，有职业经理人打理了，才把他接回身边。那时候他已经上大学了，因为童年期和青春期基本上父母都没有参与，所以他跟父母的关系很生疏。前段时间微信聊天，我们聊起父母，我吐槽我妈，说我妈真的很浮夸，让我给她买个貂，她以为自己演雪山飞狐啊。她说真羡慕你，你跟你妈关系真好。我跟我父母就不是这样，我从不跟他们开玩笑，也不会跟他们闹情绪。我现在跟他们说话还会使用礼貌用语。他爸妈唯一跟他说的话就是缺钱吗？要不给你打点儿。他半年前去美国生2胎，他爸给他账号上打了100万。写到这儿，我本来是要说，你看人家富二代有钱，人家爹妈打拼也是牺牲了亲情的。但写着写着突然发现，这种纯洁的金钱关系也很棒啊。我什么三观啊？扇了自己2个嘴巴子才勉强清醒过来。不管怎么说，人家父母是实实在在打拼出来的事业。他父母当年在深圳破产3次，几起几落，最穷的时候住过天桥。有一年因为资金链断裂，他爸被高利贷放置爱人追着打，他妈一夜白头。人家吃了更多苦，挣了更多钱，留给孩子，这不公平吗？这很公平啊。我们的父母追求安稳，人家的父母冒着高风险创业，现在我们要求大家必须过一模一样的生活，这才叫不公平吧。其实呢，我们那么反感富二代，真的是因为反感贫富差距吗？不是的，我们反感的是为什么富的那个不是我？谁不想当王思聪啊？我们不是反感不公平，而是反感自己不是既得利益者罢了。比如国家规定，从今天开始，全国人民无条件跪舔你，你说这个原则公不公平？不公平。你喜不喜欢？正因为财富可以世袭，甚至资源人脉都可以世袭，这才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可以造福下一代的机会啊。我们不是富二代，我们的孩子可以是富二代啊。我一个朋友家里穷的叮当响，是靠助学贷款上完大学的。那时候他是学校出了名的变态学霸，寒暑假都没回过家，只要醒着就在学习，吃饭走路背单词算啥？人家拉屎都在背单词。后来拿了全奖去美国名校念了经济，回来进了投行，只要醒着就在工作。他和老婆好不容易去马尔代夫度假，别人都在日光浴，他在沙滩上打开电脑开视频会议。现在人家孩子上贵族学校，一年学费30多万，眼睛都不用眨。他是穷逼，可他孩子是富二代呀。与其抱怨规则，不如把自己变得强大，适应规则，甚至去改变规则。其实很多看起来不美好的事，背后还是承认一个美好的价值。至少这个世界是承认努力的。只要我们努力，就可以从这一代开始改变。你不是王思聪，但是可以成为马云呀。不要让孩子输在起跑线上，这句话很古老，但你搞清楚什么是起跑线了吗？你就是你孩子的起跑线啊。如果你那么仇富，与其瞎逼逼，不如努力一点，成为别人仇的富。女人年轻的时候，首先该干嘛？先挣钱。几年前，樱桃来我们单位实习的时候，读大4，勤劳勇敢，任劳任怨，布置给樱桃的任务，她永远能做得又快又好。这么好的资质，还这么努力。当时刚好我们部门在招人，我跟樱桃说，我们考虑留下你，你好好准备简历，只要人力资源部通过了，你毕业后就是我们的同事了哦。当时我所在的单位是全国一流的报社，
夸张点说，是全国新闻系、传播系的学生膜拜的地方。那一年就业形势还超级惨淡，按照常理，听到这样的消息，不到晕厥或者原地旋转3圈，都算是克制的了。樱桃拒绝了，他说他从小到大的梦想就是当好一个贤妻良母。当记者的话，工作时间太不稳定了，虽然不用打卡上班，同时也意味着不能准点下班。他想找个朝9晚5的工作，比如当个老师，进个国企，安安稳稳。因为男友是搞 IT 的，工作忙，他希望每天他回家的时候都能吃到他做好的饭。贤良淑德，多么稀缺的品质，我本来该给他点赞的，但是我真的当她是妹妹。于是我跟他说，最重要的不是先让男人吃上饭，而是让你自己吃好饭。他说对，所以我想找个铁饭碗，不想冒什么风险，找什么需要加班加点打拼的工作。我说，什么叫铁饭碗？不是你在一家单位有饭吃，而是你去任何地方都有饭吃。你才23岁就想图稳定了？稳定是需要资本的。当你年轻的时候努力上进，熬过最开始那几年，到了30岁，积累了足够的能力和经验，你才有资格谈稳定。就像我当初在报社实习，为了暗访收容所差点被打，为了采访打工子弟学校差点招惹黑社会，为了负面报道被一个大学校长指着鼻子威胁，让我出门小心点。后来正式当了记者，为了一篇稿子没写好而哭，为了一个标题没取好而哭。只有经过这些，我才勉强有了安全感。然后我语重心长地劝他，妹子，与其把青春把人生维系在男人身上，还不如先挣点钱。以你的勤奋度，在我们这儿一个月拿1万块稿费都不算难，还能积累人脉，以后想转型都有很多可能性。老子掏心掏肺，口水都收干了。樱桃听得特别专心，特认真，然后说，我知道你说的都很有道理，但我还是认为婚姻和家庭比事业更重要多了。于是樱桃就帅气地追寻她的男友和她的铁饭碗去了。这个故事成了我自作多情好为人师的证据之一，一直被朋友调侃。前段时间樱桃给我发短信，咪蒙姐，我能来看你吗？我说好，你想吃什么我请你。于是我们吃着火锅，聊着他的近况。本来那家火锅味道真的超赞，鸭血和豆腐超好吃，结果席间他哭了几次，害得我不能愉快地吃下去了。樱桃大学毕业，去了一家传说中很稳定的企业，确实是朝9晚5，确实让男友吃上了温暖的饭。没多久，樱桃的部门领导在职场宫斗中失利，导致他们的部门被裁掉了。于是樱桃被分配到一个更闲散的部门，这里的另外2个人都是挂的闲职，常年不上班。樱桃每天自己跟自己玩，上班的内容就是闲得无聊，以及偶尔整理一下文件。突破樱桃底线的是换了工种之后，她的月薪从5500块降到2500块，樱桃连农民房都租不起了。樱桃辞了职，开始另找工作。她发现自己可以选的已经不多了。一方面，工作这2年她什么都没学到，基本上人生处于停摆。面试中对方问她什么专业问题，她都答不上来。另一方面，这1年的就业形势更严峻了。好死不死，这段时间也是樱桃和男友感情岌岌可危的时段。最大分歧在于花钱，男友是典型的凤凰男，最讨厌女生乱花钱。樱桃因为找工作头发都挤白了，去淘宝买了假的欧莱雅染发剂，25块，男友说她败家。如果樱桃花的是自己的钱，她可以叫男友闭嘴，可是她当时失业，只能忍了。没有工作压力实在太大了，她只好去了一家网站，月入4000块，1周工作6天，每天加班到10点，还成天被变态领导骂。现在她想通了，挣钱比男人重要，她想选择一份高薪的工作，已经没有机会了。
其实吧，每次我看到年轻姑娘们把大把时间和精力花在研究如何钓一个金龟婿，如何让男友变不花心，如何查岗，如何逗小三上，我都很想说，不如放下这些，先去挣点钱吧，把跟男人死磕的精神花一半在工作上，你们的格局就会大得多啊。挣钱能得到什么？只要你做的不是歪门邪道，在你获得钱的同时，还能获得成就感和价值感，你能获得职场技能的提升，你能获得进步和成长。当你有了钱，生活层次提高了，见的世面多了，你就有了更多的可能性。你可以找男人，可以不找，你还可以遇到更高层次的男人。在职场，所谓的安全感，就是单位任何时候倒闭，你都可以找到同等收入的工作。在婚姻中，所谓的安全感，就是任何时候离婚，都独自养得起孩子，并且不会降低生活质量。通常情况下，钱比男人更能给你安全感。干得好不如嫁得好，屁嘞！先给大家讲一个励志故事。和和刚到深圳的时候，住在 CBD 的城中村，周围全是顶级豪宅。他常常自嘲是百万富翁里的平民。每一天，他都会经过高大上的豪宅小区门口，再穿过杂乱的小巷子，经过一些暧昧的发廊，门口是浓妆艳抹的小姐，偶尔还有疑似吸毒的男青年在徘徊，然后才能到达自己租的房子，14平方米的房子。如果很努力，是不是就可以买一间属于自己的房子呢？他确实很努力，他每天晚上都加班到11、2点，他没有休过一次病假、事假和年假，哪怕痛经痛到想哭，吃完止痛片又假装没事的继续工作。从文员做到总监助理，花了3年，工资从3000涨到8000块。他跳槽到另一家待遇更好的公司，这一次他更拼了。体检查出他身体里长了个小肿瘤，他做完手术后只休息了半天就接着去上班，花了4年时间，从总监助理做到总裁助理，工资涨到了16000块。她终于拥有了属于自己的房子，因为她嫁给了银行行长。干得好不如嫁得好嘛。说起和和的故事，每个人都得出了这样的结论。没人关心她是怎么嫁给银行行长的，行长是和和老板介绍的。和和老板是个30多岁的女强人，她说和和是最好用的助理。老板带着和和见过很多客户，每一次跟客户见面之前，和和都会自己上网去查客户的资料，包括教育背景、工作履历、接受过的访谈，帮老板找到话题切入点。比如客户跟老板可能是校友或者老乡，比如他们可能认识共同的人，比如他们可能是同一个星座。和和自己建了一个完整的客户档案，上面记录了网上查到的以及见面聊到的每一个客户的生日、星座、家庭状况，喜欢什么，讨厌什么。这样下来，每一次见面聊天可以事先提醒老板，从对方感兴趣的话题开始。客户生日可以给对方发微信祝福，这些都是再琐碎不过的事儿。但是能把琐碎的事情做得有条理、有章法的人实在是很少，大多数人只是把工作当任务，完成了事儿。哪怕是跟老板去最枯燥的行业论坛，和和也会细心记笔记，下次在老板需要相关信息的时候及时提醒他。老板喜欢和和的就是他的用心。听说和和没有男朋友，老板就开始热心地给他物色优质男青年。31岁的银行行长是老板的学弟，空窗了3年，和和老板对行长说要介绍一个难得的好女孩给他。和和老板是个挑剔的处女座，谈到谁都能吐槽一大堆，唯独对和和特别欣赏。行长对和和有点好奇了，很多时候好奇就是爱情的开始。认识4个多月之后，行长就向和和求婚了。
所以那些说和嫁得好的，没有看到的是，首先是因为他干得好啊。郭晶晶说过一句话，你想嫁到什么高度，先得把自己送到什么高度。你想嫁得好，关键是你也得有这个资本啊，不然的话，人家图你什么？图你一脸痘痘，图你一身肥肉，图你好吃懒做，图你无胸无脑。我的朋友圈有一个精英男，4大会计事务所的精算师，他是圈内出名的炫妻狂魔，每次一发朋友圈必然提到他老婆。我做的意面，老婆夸我厨艺好；出差买的领带，被老婆批评没品位，老婆说的对。大家都很羡慕他老婆，说嫁得真好，老公这么牛还这么疼他。等大家见到他老婆真人，都倒吸一口凉气，哇，长得真丑，为毛丑女能得到如此宠爱呢？因为她是有名的才女，她和精算师是大学同学，她喜欢的就是她的才气。她大学的时候就写小说，不是玛丽苏网文，是纯文学。毕业后当了图书编辑，自己也写书。精算师每次都觉得自己老婆特高雅，自己特庸俗，配不上她。我们干得好，不仅仅是为了嫁得好，还为了嫁了之后，她强大，我不像是依附；她失意，我不至于落魄。李安的老婆如果只图嫁得好，嫁了个大才子就高枕无忧，那婚后李安没有电影拍的那6年，谁来养他？正因为他老婆是生物学博士，非常酷，非常努力，一个人工作可以撑起整个家，才有资本让李安吃软饭，等待有一天实现拍电影的梦想。最后我要说的是，论概率，干得好比嫁得好成功率更高。嫁得好，你还得看男人的心情。而事业要单纯得多，他不会无故对你翻脸。有段话可以献给所有女生，我们努力赚钱，不是因为爱钱，而是这辈子不想因为钱和谁在一起，也不想因为钱而离开谁。如果问爱情和面包我选择哪一个，我会说，你给我爱情就好，面包我自己买。那件难以启齿的小事叫梦想。你发现了吗？我们已经越来越羞于谈梦想了。每当别人问起梦想的时候，我们的第一反应多半是尴尬和沉默。梦想就像我们的收入一样，成为了我们想保护起来的隐私。我们大概只有在舞台上才会对梦想高谈阔论吧。在那个特定空间，梦想仿佛成了一种表演。为什么在生活中我们不愿意谈梦想了？我们害怕谈论梦想，因为怕我们真诚地说出梦想的那一刹那，换来的不是羡慕和祝福，而是轻蔑和嘲笑。就像三晒组合刚出来的时候，大家一片群嘲，长成这样还想红，丑人多作怪。就像一个五音不全的人要考音乐学院，大家会说，就凭你也能考上，除非考官是你爹。就像一个作文每次都不及格的学渣，说他的梦想是当作家，大家会说，你能不能先分清梦想和妄想？难道卑微的人就不配拥有伟大的梦想了吗？其实，他们嘲笑的不是我们的梦想，而是我们的实力。更可怕的是，当我们羞于谈论梦想的时候，不就是因为我们底气不足，知道我们的实力配不上我们的梦想吗？要么放弃梦想，要么提高实力，除此之外，我们别无选择。很多人选择的是后者，哪怕梦想遥不可及，也要一步步去接近它。比如巴查尼，他是香港的一名菲佣。如果我告诉你，一个菲佣的梦想是当摄影师，举办个人影展，你是不是觉得有点扯淡？安妮实现了，她为了给弟弟妹妹赚学费，从菲律宾贫困小镇到香港当女佣。她每天的工作极其枯燥，
唯一的慰藉就是晚上可以看到维多利亚港的外景，总是会让他产生想用镜头去记录这个繁华城市的冲动。然而他没有钱买摄影器材，直到当女佣的第5年，他实在按耐不住了，才鼓起勇气向雇主借钱买了一台2手相机。有一次在街头取景，有人以为他在拍自己，拿着雨伞追打他，其实他是被冤枉的，他并不是在拍对方，只是对方恰好出现在自己的构图里。只是对于路人来说，一个拿着相机的菲佣，怎么看都会觉得可疑。他必须要超越这些眼光，才能继续练习摄影。他白天继续工作，晚上牺牲睡眠时间去拍照，周末好不容易放一次假，他都去看摄影展，买摄影杂志，在揣摩大师作品的过程中自学。几年之后，他的作品受到了瞩目，他拿到了奖学金去纽约大学学摄影，还开办了个人影展。菲律宾副总统还写信给他，说他是海外菲律宾人的骄傲。从菲佣到职业摄影师，这中间存在着难以逾越的障碍，他是一步步提高自己的实力，去跨越这些障碍的。当他站到了一定的高度，即使他的梦想对普通人来说更加遥不可及了。比如他想拿到世界级的摄影奖，但这时候也再没有人会嘲笑他了。如果你觉得这个故事离我们普通人有点远，那我讲一个身边人的故事。故事的主角是我同事的大学同学，他们的大学是一个你绝对没有听过名字的破大学。大一刚开学，每个人都有一种破罐子破摔的感觉，只有他说自己的梦想是要开一家公司，要在25岁之前上市。从此他就有了个外号，大家背地里都叫他二缺。二缺果然是二缺，大一上半学期都没怎么来上课。他说学校的课都太水了，所以他要跑去找留学生练口语。其他人看他连做自我介绍都结结巴巴的傻状态，实在是觉得堪扯。大一下半学期，二缺休学了，听说他去广交会当兼职翻译了。其他人觉得广交会见了鬼了，翻译这么好当吗？这才听说他之前苦练半年之后，真的达到了可以跟外国人正常交流的水平。大二的时候，听说二缺去学心理学了，大家这次更看不懂了，难道他要去摆地摊算命吗？倒还真没听说过算命摊也可以上市的，新鲜。大四的时候，二缺认识了一个40岁的大叔，据说一起去创业了，到处找人借钱，其他人都抱着看笑话的心情看他。真的是创业吗？不会是传销吧？班上所有同学都收到了他借钱的信息，只有2个傻子借了给他。再后来就没有他的消息了，大家都觉得那俩傻子上当了。大学毕业后还有过同学聚会，大家聊起了二缺，说他也该25岁了，说好的上市呢？说好的梦想呢？毛都没见到一根。2年之后传来消息，二缺的公司真的上市了，虽然是新3板上市，但也是不错的呀。他的梦想虽然晚了2年，但还是实现了。当年借钱给他的2个傻子成了他的股东。听那2个傻子说二缺的创业故事，当年他在广交会上当翻译，接触了各种商业人士，他了解了商业的基本规则，他领悟到一件事，商业的本质是人性。于是他开始去别的学校旁听心理学课程，甚至去买国外的商业心理学教程来自学。后来他认识的大叔有几次创业经验，通过大叔他学到了更多东西。他们利用二缺在人性观察方面的积累，设计了一个针对年轻女性的 APP， 到处借钱，背了很多债，好不容易 APP 终于上线了，半年多之后终于把原始用户积攒到100多万，但是运营成本也上去了，他们公司钱又不够了，如果没有新的投资进来就死定了。唯一一对他们有点兴趣的投资商处于观望期。二缺仔细研究了投资商的微博，发现他2次引用过一个乐队的歌词，他去查过这个乐队，
叫 Nightwish。他投其所好，连续几天熬夜去了解这个乐队，把商业计划改了，重新梳理逻辑，用这个乐队的几个歌名来做章节名。这一招的效果，用霸道总裁文的话来说，就是成功的引起了投资商的注意。他拿到了第一笔风投，听说他最近的愿望是让公司市值能到100个亿，但是现在没有人会再笑话他了。所以当别人嘲笑我们的梦想的时候，我们不可能让他们闭嘴，唯一的途径就是不断修炼内功，用实力打他们的脸。不需要害怕说出自己的梦想，你反而应该大声说出来。如果有人嘲笑你，你反而要清楚地记得他们嘲笑你的样子，这才是你前进的动力。真正支撑我们不断上进的，往往就是屈辱和不甘这种负能量啊。就像可可香奈儿说的，与其在意别人的背弃和不善，不如经营自己的尊严和美好。努力和拼尽全力之间差了什么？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已经足够努力了？如果你问我努力是什么鬼？ Oh no， 那我们只能手动再见了。如果你的答案是是的，我已经很努力了， Oh no， 说明你还不够努力。我想每个人看完游戏大神 Sky 的故事，应该就再也没有脸说自己努力了。反正自从我在智足 GQ 上看了关于 Sky 最详尽的报道，我就深深感觉到，在努力这个领域，自己简直就是个渣。Sky 可以完爆我们在生活领域中所认识的一切以努力著称的人。你愿意为你所热爱的事情付出多少东西？ Sky 从他初2迷上星际争霸，下文简称星际开始，就在不断地探索自己所能付出的上限。自从玩过星际之后，这款游戏就成了他的地心引力。他早退，他翘课，他上网，他知道自己是好男孩。Oh no， 我写错了，他知道自己是好玩家。他连吃饭和洗澡都要加快速度，就是为了省下时间去玩游戏。他老爸反对他玩游戏，频繁地揍他，但是他是挨打界的一把好手。他爸打得再狠，他不顶嘴，不反抗，只要手还能打游戏，腿还能走，他爱玩打立即出发，往游戏厅跑，每天都在网吧过夜。对，你会说在网吧通宵很正常，我也试过，但是 Sky 不一样。首先他是长达10年都在网吧通宵过夜，每一次跟他一起通宵训练的队友到后半夜都崩溃了，就开始干点别的，聊聊天，玩一玩，每隔5分钟 Sky 就劝他们，求你们别聊了，打星际吧。别人被催得烦了，不想打游戏，想打他了。他当时为了省钱上网，一天只吃1顿饭，每天早上通宵结束之后，花1块钱买10个水煎包。他把全部的时间、全部的钱以及整个生命都交付给游戏。2001年 Sky 加入了 CQ2000 的战队，他在这个战队里面属于一个大写的渣。Sky 知道自己不苦练就完蛋了，用自己的话说，每天晚上练到拿起鼠标，眼睛模糊，大脑无意识，不知道自己在打什么东西。你以为他会停下来吗？不，就在这种状态下，他还能坚持打很多个回合。他会坚持到完全没有意识，再打就会昏过去，或者连所有的对手都睡着了。所有2线、3线以及88线的对手都不愿意跟他打了，他才会结束1天的训练。他当时的对手说，游戏训练是极其枯燥的，一般人训练的时候都会打得比较随意，比赛时才会比较专注。Sky 就连训练也跟比赛一样，全力以赴，这就是 Sky 变态的地方吧。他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喜欢找虐，喜欢找到比他强的高手，有坑蒙拐骗各种方法让对方陪他练。一般人一定会有这样的经历，当你和比你强的高手打任何游戏，打2、3把知道自己打不过了就会放弃，因为太没意思了，绝望了。谁会喜欢输，并且是持续永远没有尽头的输下去啊？而 Sky 不一样，他可以求着对手无止境的虐他，他不怕输。他真的不是抖 M 吗？他把打星际当成一件无比神圣的事儿。
跟所有学霸对待高考一样，他也有错题集。他随身带着一个小本本，每一次输了都要总结自己的经验和教训，下次比赛前再拿出来反复看，反复琢磨，预防再次出错。这个习惯他坚持到退役，那时候他已经写满了10几个笔记本。想想我自己，努力程度也不差啊。点过的外卖店的菜单摞起来也有10几个笔记本那么厚了吧。2002年 Sky 去西安比赛，找室友借了路费，在最老式的列车里，在烟味儿、臭脚味儿、泡面味儿等味道的包围中，他在狭小的厕所空间里不吃不喝待了7个小时。这个时候支撑他的信念是，没关系，只要可以比赛，只要赢，一切都可以忍受。到了比赛现场，3轮之后，他就被一个不知名玩家刷下来了。他在回去的路上被一个终极问题深深困扰：我是不是不适合电竞？是的，这个事实非常残酷。Sky 没有天赋，然而在电竞行业，天赋极其重要。当时16岁的天才型选手小 OT， 2年前就可以完爆加拿大职业选手，那之后就得到了一个月薪3000元的半职业合同。而当时在他们城市银行工作的职员，一个月薪水才1000多。而 Sky 最崇拜的天才选手 CQ2000 已经拿到了全球星际争霸第3名以及魔兽争霸第2名。而 CQ2000 一般一天只练习2到5个小时，有时候为了放松，甚至1个礼拜都不训练。相比之下， Sky 每天训练时间10到18个小时，却一无所获。他想到爸爸为了给他找一所好学校，他不要被电玩耽误前途，他爸那么大年纪四处送礼，到处求人，他忍不住哭。这一次他决定放弃游戏了。写到这里真的好伤感啊，真的很想哭。还好他没有放弃，他不甘心，他反而更决绝了。他索性住在网吧，没日没夜练习，右手都练出一层老茧了。实在困到撑不住了，才在旁边的铁架床躺一小会儿。他向父亲保证，这一次参加全球最牛的 WCG 比赛，打不好就再也不玩游戏了。结果他输得更惨了，第1轮就被淘汰了。坐在电脑前面，他打出了GG 2个字，意思是 Good game， 表示自己认输了。他体验到了一种强大的无力感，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掉。老实说，这一段我看过很多次，每一次我都能看哭。哭过之后， Sky 做出了一个决定，他起身去跳楼。最让我有所感触的是，他跳楼并不是为了去死，而是为了摔断自己的胳膊，那样就再也不用因为心悸而痛苦了，那样他就可以死心了。他不是因为觉得输掉了很丢脸，而是因为对自己有一种深深的绝望。我跟别人的差距太大了，我可能一辈子都赢不了，对自己特别失望，不敢再相信自己了。他消停了一段时间，1个月之后他又开始重回赛场，这次终于拿了一个小奖。当时面临着毕业，所有人都去找工作了，他坚决不找，当起了半职业选手。听起来有点酷炫，其实他的工作地点是在一家网吧，月薪100块，睡在仓库。经过了那么长时间的努力，2004年 Sky 终于可以以对手的身份站在昔日那个遥不可及的天才选手小 OT 面前。他赢了，这是一次勤奋与天赋的巅峰对决。Sky 的打法极其死板，不管对方怎么变，他永远不变。然而小 OT 是天才型的打法，灵活多变，极具观赏性。Sky 的可怕之处在于，每一个对手在开赛前就知道 Sky 要用什么打法，但依然会被他打败。Sky 说，100%的执行力是不够的，我要把执行力做到200%。Sky 像个机器人一样，重复训练上万次，精雕细琢每一个细节，对每一种可能出现的变量都深思熟虑。他把一种笨拙的打法发展为一种流派。他的对手小 OT 最开始特别看不起他，
觉得他太傻太笨拙，但是到后面却被他的傻和笨拙给干掉了，反而开始佩服他了。Sky 刷新了他的偶像 CQ2000 的记录，成为中国电竞界神话级的人物。每一次看到 Sky 的经历都觉得特别燃，为自己的不够努力而深感羞愧，总觉得应该立马起身出门去找个网吧打几局连连看。现在开始勤学苦练，成为世界级电竞高手，应该还不算晚吧。努力和拼尽全力之间到底差了什么？就是不死心。假如 Sky 真的死心过，他就不会有今天。看《疯狂动物城》的时候，我特别喜欢一段，就是狐狸说：“你是不到黄河不死心啊，你给我好好记着，你就是一只该死的只会种萝卜的兔子，除此之外你什么都干不了。”兔子说：“你说对了一件事，我就是不知道死心。不死心就是那些奋不顾身去努力的人最让我们感动的地方。这就是为什么天才只能让人惊叹，却不能鼓舞人心。只有那种跟我们一样平凡甚至平庸的人，不屈服于自己的平凡，明知不可为而为之，最后战胜那些天才，才能让我们热血沸腾。比起天才，我们更想看到奇迹。想不想成为一个新的奇迹？那就停止你的努力，去拼尽全力吧。对不起，我没有时间讨厌你。被人渣伤害了，我该报复他吗？这是最近粉丝咨询率最高的问题之一。一个女生怀孕8个月，发现老公沉迷于网上约炮，为了报复老公，她想苦练性爱技巧，成为床技达人，让老公迷恋自己，再一脚踹了他。另一个女生当初不顾父母反对，嫁给凤凰男，结婚才1年多，老公就勾搭上了楼下咖啡店的老板娘。老板娘比他老，比他丑，他怎么都想不通，问我怎么对付渣男才能解气，恨不得给他喝一剂羊尾汤，一了百了。还有一个女生，上司总是借酒装疯，对她搂搂抱抱，她提出辞职，上司不同意，还以各种理由要挟她。上司老婆在朋友圈发长文，暗指她不要脸，勾引自己老公。她被这2个人渣恶心坏了，恨不得网购砒霜毒死他们。最好的报复方法是什么？先讲个故事吧。芹菜是我认识的女孩中最有女人味的一个，长得白净清秀，说话声音都细细的。她老公当初追她的时候，爱的就是她温柔似水的性格。等她出轨的时候，说此事，跟她相处简直淡出个鸟来。那时候他们的孩子才10个月大。芹菜说：“你忍心吗？女儿这么小，就不能等到孩子大一点，至少上了幼儿园我们再离婚吗？”她老公说：“可以啊。”于是她就带着小三儿去了另一个城市，追寻伟大的真爱去了，只当芹菜母女从未存在过，留下芹菜和一个嗷嗷待哺的孩子。她只好把女儿带回娘家，请妈妈帮忙一起照顾。芹菜的妈妈特别爱面子，每天都变着花样羞辱芹菜，觉得她一个男人都管不住，太无能。芹菜继续工作，每天她唯一能做自己，唯一能哭的地方就是地铁和电梯里。哭过了，抹干眼泪，换回笑容，回家陪刚学会说妈妈和抱抱的女儿。有一次芹菜出差，老板是个抠逼，出差吃住补贴每天150块，花费多了就要自付。芹菜订了一家130块的招待所，白天吃饭已经花了近20块，晚上坐长途大巴回家，路上司机把车停在一家饭馆，让乘客们去吃晚饭。芹菜看最低消费一个人都要35块，他舍不得吃，去超市花5块钱买了个面包，站在马路边就着随身携带的白开水凑合一顿。结果大巴开动的时候，他因为离吃饭的乘客比较远，没注意到，等他看到了，只好脱下高跟鞋一路狂奔去追了200多米，大巴才停下来。她狼狈地坐在大巴上，朋友打电话来说看到她老公和小三正在三亚旅游呢。想到自己疯狂追大巴的惨状，再想想那对狗男女在海边嬉戏，反而激发了芹菜的斗志。她最擅长的就是英语，她想当同声传译，
接下来的5年多时间，除了每天花1小时给女儿洗澡，给她讲故事，以及周末花半天带女儿去附近公园逛逛以外，芹菜没有任何娱乐活动，没有买过1件衣服。她干嘛？练习英语。她先花了2年多，靠2份工存了10万块，去报班学习。翻译班的学费真贵，同时业余的时间把 BBC 调到 1.2 倍速、1.7 倍速，甚至2倍速反复听，把联合国网站上的会议现场和白宫的会议现场反反复复变速听，直到什么境界呢？之后听英语原声电影都觉得别人在调慢速度说话。他用变态的地狱式训练，让自己成为他所在城市中收入最高的同声传译，1小时5000块以上。他依然是那个温柔的芹菜，但眼神多了坚定和自信的光芒。而她现在的老公也是被她现场翻译时淡定的态度、专业的技术和得体的仪态打动的。她老公是欧洲某电器公司高管，至于之前的渣男，她都快记不清他的样子了。说渣男和小三儿早分了，渣男创业一阵子又倒闭了。最近一次遇到他在路边为1碗12块的卤肉面少了几块肉跟老板吵架。问他曾经想过报复渣男吗？他说想过啊，但是不能啊，因为报复渣男花时间去对付他的话，女儿怎么办？女儿谁来管？不能因为憎恨的人伤害了最爱的人。他的当务之急是提高自己赚钱的能力，让女儿得到最好的教育。他拼尽全力就是要保护自己所爱的人。人生那么短，爱都来不及，哪有时间去恨呢？遇到渣男，遇到贱人，最酷的态度无非就是对不起，我没有时间讨厌你。谁的一生中不会遇到几个贱人呢？对付人渣最好的办法是啥？让自己过得更好。真的，不要在你讨厌的人身上花1分钟，他们不值得。你试图恶心他们的时候，你降低了你自己。经济学上的一个重要原理就是及时止损，在感情世界里也一样。你都意识到自己看错了人，遇到了恶棍，赶紧让他们滚蛋。与此同时，在内心把他们当成你的动力，激发你的斗志。渣男是啥？他们是疯狗，你被疯狗咬了，还要咬回去吗？他们是一坨屎，你本来要吃肥肠，结果吃到了屎，你不赶紧吐掉，还指望让屎意识到自己的错误，让屎难过，让屎不爽。我们去报复人渣，其实是抬举了人渣。如果已经不爱他了，何必浪费时间和精力去折磨自己？如果还爱他，何必用恨的形式来表现？爱的反面并不是恨，爱的反面是遗忘。林夕写过一句很赞的歌词，原来若无其事才是最狠的报复。道理很多人都懂，就是做不到，因为不服，因为不甘。一想到见人得意的样子，到底是意难平。但能怎么办呢？别忘了，他既然舍得伤害你，说明他不爱你，至少是不够爱你。对一个不怎么爱你的人，你报复起来难度太高了。人家根本不在乎你啊，你机关算尽，上蹿下跳，只会让他更看不起你。你耿耿于怀，对他有毛用啊？所以啊，想做一个帅气的女人，就要拿得起，放得下。分手，拉黑他，再不相见。然后努力爱自己，投资自己，变成更美好、更优秀的自己。不管是在外貌、事业、学历、交际圈任何一项或多项上投资和经营，提高你自己，提高你的境界和层次。有句话不是很流行吗？你是什么档次的人，才能遇到什么档次的人。当你完成了层次的跨越，你就永远被渣男仰视了。他的世界与你再无交集，等你足够优秀，足够牛，你就会发现，你把当初要报复他的想法忘得一干二净。他就像一个屁，被你放掉了。多年之后，你只需说一句：谢君当年不娶之恩，今日嫁得如意郎君。要么忍，要么滚。上周在深圳给北京的朋友发微信说，我很快就回北京了。朋友说，你娃才去北京1个多月就开始说回北京了？哇，这才发现我这么快
就适应了一座新的城市了。在这之前，我是真的一点儿也不喜欢北京的，因为雾霾，因为堵车，有这2样还不够吗？但是当我决定要搬到北京的那一天，我就决定要喜欢它。于是我会特别留意去发现北京的美好。北京的银杏树真是美到极致，下雪的故宫简直是偶像剧画质啊！北京有好吃的煎饼果子、桐炉油焖鸡、小吊梨、汤猪蹄、火锅以及超正宗的重庆老豆火锅。哎呀，写不了了，我想去点外卖吃。北京的外卖也有好多选择，作为吃货简直爽翻。来北京1个月，我胖了5斤。咦，这算是北京的优点吗？好像哪里不对。更重要的是，北京的影视圈、文化圈太多牛的人了，太多有趣的人，事业、见识、智商一流，跟他们相处，每天都能学到新东西，爽。从现在开始，老子就是北京腔。我总是能看到很多人有事没事都在抱怨自己所在的城市，仿佛多待1天，他就会疯掉。请注意，他们不是吐槽一座城市，吐槽是基于善意的。我喜欢他，才调侃他。他们是在抱怨，是基于厌恶和反感，仿佛这个城市是天敌，是罪恶，是阻碍他们生存的大 boss。他们诅咒他，批判他，唾弃他，但他们打死也不走，一待10年。这种老子就是不爽你，但老子就是不离开你的状态，是搞毛啊！其实我以前也是这样的。大学的时候，我去了一座自己完全不喜欢的城市，我每天都在抱怨这个城市各种不好。去吃饭说，天哪，这里的东西好难吃啊，我好想死。逛个街说，这绝壁是全国最大的县城，太土了。最后有一天，本地的室友实在受不了，说，你这么不喜欢，你滚呢，谁让你待这儿了。说得真棒。时隔多年，我真想穿越回去给这个室友鼓掌。真的，我当时既然那么讨厌那个城市，就滚呢，申请出国，申请去当交换生，方法多的是，任何一种都比抱怨好。不做任何事，刚坐在那儿瞎抱怨，除了显示你的愚蠢和无能，还有什么别的好处吗？当那个室友这么一说，我就深刻反省自己真的很傻。我再也不抱怨了，我重新去发现那个城市，其实它有很可爱的一面。当你讨厌你所在的城市，就问自己，你要不要离开它？如果不是，那么寻找它的优点，接受它。对待爱情又何尝不是？我有个同事是个超级大暖男，对谁都是一副小姐要不要和我去兜兜风的贱样。蜡笔小新这么做是贱萌，他这么做只是猥琐，而他的女友每天都为了这事儿跟他撕逼。比如坐在咖啡厅，女友发现贱男正在和谁发短信搞暧昧，就一杯水泼过去。看男的那狼狈样，我们这帮朋友想笑又不敢笑，憋得很难过的好吗？比如走在马路上，女友知道贱男又留了谁的手机号，上街赏男友一耳光，我们该假装没看见吗？比如有时候男的正在上班呢，女友冲到我们办公室大喊，贱人，你刚才在微博上新加的那个女人是谁？我们都说这男的真够渣的，女友都快被他逼疯了。一个女同事不这么看，她说，这是你男人，你既然选了他，那么他的缺点你就该受着。你要是不想接受，不想忍耐，那就一脚踹了他。你既不分手，又不好好相处，你是恋爱啊，还是作死啊？谈恋爱的时候想清楚，你最爱他什么？你爱他温柔体贴，你爱他长得帅，你爱他的钱，都行。与此同时，他其他的缺点呢？你能不能接受？能接受就好好在一起，不要试图去改变他的缺点，因为很多时候优点和缺点是买一赠一的捆绑销售。一个顾家的男人往往就没什么事业心，不会有多少钱。一个成功人士往往就很难顾家，不一定是不想顾家，是真的没那么多时间。想清楚自己要什么之后，其他附带的缺点你就得一并接纳了。我说过，
很多时候，我们因为优点跟一个人在一起，却要和对方的缺点相处一辈子，这就是婚姻。当你讨厌你的另一半时，就问自己，你会因为他的这些缺点和他离婚吗？不会，那就接受啊。比如一个女性朋友一直跟我抱怨，她老公每天下班回家就爱玩游戏，她每天为这事儿跟他吵架。我就问，因为他打游戏，所以你要和他离婚吗？她用很惊讶的眼神看我，当然不会啊，他又没出轨。我说，那就对了，既然你不会因为这个跟他离婚，你每天费劲和他吵架，除了让你们都不开心，还有啥好处？你试着多想想他别的优点，包容他这个缺点，你的婚姻质量就会好很多，至少你们的心情都会好起来。过了一段时间，他来找我，真的很灵哎，他不再纠结于老公玩游戏这件事儿，不再钻牛角尖儿，多去想想老公有什么好的地方，两人的感情融洽多了。对待工作也一样啊，当你讨厌你的工作时，就问自己，你要辞职吗？我不能理解为什么很多人每天抱怨自己的工作，仿佛这个工作是坐牢，是受罪，是被虐。那你为什么不换一个工作呢？既然你所有同事都爱耍心机，你的领导是个大傻子，你所做的工作毫无价值，你为什么不换一个？你不换，说明你只配做这种工作。要么好好想想为什么你没有换，它必然是还有它的优点，有你离不开的地方。那么去发掘这份工作更多的优点，并且专心投入其中，实现自我增值。发现不了优点就跳槽，你又不是签了卖身契，唧唧歪歪有什么用？我讨厌他，讨厌到要离开他吗？这就是一个万能的句式，能帮你解决很多问题。不管是对待城市，对待爱情，对待工作，对待生活中的很多事，都可以用这个原则，要么忍，要么滚，这才应该是生活中最好的态度。还是那句话，这个世界上所有事，所有人，让你开心还是难过，都是你的价值观决定的。换个思维方式，人生会开阔很多。做你喜欢的工作，还是世俗意义上的好工作？又到了大四学生开始找工作的时候了。最近几乎每天都有粉丝问我，咪蒙，到底该做我喜欢的工作，还是世俗意义上的好工作？对于中国家长来说，世界上唯一的正经工作大概就是公务员吧。我爸曾经也这么劝我，当时高考填志愿，我不管报哪个院校，都只填了中文系，一张写满了中文系的志愿表，也是够变态的。当时最流行的是学经济，而像我这种账都算不清的傻子，学经济纯属自取其辱啊。关键是我不喜欢，从小到大我做任何事，首先考虑的都是我喜不喜欢，而不是有没有用。我爸得知我想考中文系，用一种挽救失足青年的眼神看着我，说，你告诉我学中文有什么用？我用一种挽救失足老年的眼神看着他回，那你告诉我，你成天打麻将赌博有什么用？我如愿以偿地念了中文系。有一天，我一边拉屎一边看报纸，南方周末上登了新年致辞，总有一种力量让我们泪流满面，阳光打在你的脸上，温暖留在我们心里，简直好燃啊！我眼含热泪从厕所出来，同学问我，怎么了？你屁股痛啊？得痔疮了？我说，我要进报社，我要去南方系。我去了很多家报社实习，在广州新快报实习的时候，我和摄影记者去采访收容所，差点被打。揭露大学黑幕，采访校长时被他指着鼻子威胁，说我太年轻，不知道世事险恶。我照样写了批评报道。实习老师觉得我蛮有做这行的潜质的，把我推荐到南方都市报。在南方都市报实习，印象最深刻的是新闻部副主任王军让我和他去参加一个政府会议，那真是一个无聊的会议啊，现场好多记者都睡着了，只有王军一直在认真听，认真记笔记，只有他抓住了会上一句话带过的信息，广州居民用水价格可能会上调。他追着有关部门采访了4个多小时，对方从不大耐烦到大发飙，觉得南都多事儿。不管怎么样，稿子写成了。第二天，南都用头版头条写了水费即将上调的新闻，
其他报纸的头条都是站在官方立场发布政府报告，只有南都站在市民这一方。所谓敬业，就是要以虔诚的姿态对待你手里的每一件小事儿。所谓媒体，就是永远要站在受众的立场。这两种态度影响了很多年，这是王军教会我的。前年10月，我在微博上看到消息，王军43岁，得癌症去世。还记得实习的时候，他一直说自己身上好痛，但是没时间去医院。去医院一天就会错过一条大新闻，他舍不得。在南都12年，我学会了太多。南方系最好的一点，就在于致力于公民社会的价值观启蒙。有人说，启蒙是一种出走，是去引领大家看到一种别样的可能性。我写文章、写书，现在写剧本，一直想做的就是给大家提供一点别的可能性，让大家换一个角度看待自己，看待别人，看待社会，看待这个世界，这就是我最喜欢的事儿。我从中可以获得价值感。最近2年，我转行做剧本。坦白说，刚进这行，我也会动摇。写剧本是我喜欢的事，因为我可以学着用影像的方式去讲一种新鲜的价值观。但我真的适合做这行吗？喜欢的事就一定能做好吗？万一我花了很多年，依然写不出一个好剧本，怎么办？每当我纠结这个的时候，都是我身边的这帮人带给我新的力量。有个2次元迷迷糊糊的妹子，她叫西半仙，被父母逼去英国学习国际贸易1年，还好她英文不错。在英国，她灵活使用这3个单词 this, this and this。 她没有朋友，她人生中最重要的就是日剧、韩剧以及动漫。她想跟人聊，我们仍未知道那天所看见的花的名字。我不受欢迎，怎么想都是你们的错。我的脑力选项正在全力妨碍学院恋爱戏剧，别人都觉得她有病。我看到她在豆瓣的剧评，觉得这个妹子很有才，发豆邮给她，要不要来我的团队实习啊？她立即辍学回国了。她说她终于可以每天只聊电视剧了，终于有人听得懂她在说什么了。我们的剧本写作是团队式的，每个人负责自己的角色，为你的角色设计戏剧桥段，这样才能保证每个角色都有自己的行为逻辑，每个角色都能出彩。他每天都跟打了鸡血似的，在剧本讨论会上为了维护自己的角色跟其他人撕逼。他1分钟也不敢缺席，因为只要离开1分钟，其他人就会偷偷给自己的角色加戏，而他的角色可能会受损。他经常憋尿，厕所都舍不得上，而且没多久他就成了撒谎精，每次发烧都装没事儿。我看他脸特别红，问他你是不是不舒服？他说没事啊，我只是有点热。我看他都有点发抖了，强迫他回家休息。他说不行不行，我只是有点感冒，我感冒必须传染给别人才能好，所以我不能回家，必须留在公司才能传染给别人。还能比这更扯吗？有一次开剧本讨论会，正说着话，西半仙突然抽搐，脸不停地发抖，牙齿打颤，手蜷缩起来，掰都掰不开，大家都吓坏了。我们手忙脚乱地送他去医院挂急诊，医生都吓到了，严厉地跟西半仙说，你这是严重缺钾，再不来医院你会心跳骤停猝死。医生还说你的钾含量太低了，一般人低到这个程度路都走不动了，你居然还上班，你们什么单位？你们老板是不是人呢？其他人转过头看我，我心虚地说，我们老板不在，他确实禽兽不如。我吓坏了，骂西半仙下次生病千万别装没事儿。结果刚打上吊针，他缓过来了，不抽搐了，立马来劲了，欢快地说，反正大家都在，不如我们接着开会吧。我怒了，你娃想当现代焦裕禄啊？你不考虑自己也要考虑我，你真出事了，老子会被判刑的。他伸出一根手指，那我们只讨论一小会儿，是不是很变态？是的，其实以前我挺歧视勤奋的，我觉得勤奋的都是傻子，但是做了这行，遇到这种看起来很逗逼，其实很正能量的人，内心真的很受触动。当我们做自己喜欢的事的时候，是忍不住要勤奋啊。
我要讲的另一个人叫李野，身高1.86米，身材魁梧，长得特凶，一瞪眼大家都害怕。他曾经是混黑社会的，业余爱好是写小说。大学毕业，父母强迫他走正道，安排他去银行上班，于是他被称为服务业的噩梦。他每天走进银行，那眼神，那姿态，不像要去上班，倒像要去打劫。别人来存钱，一看他的样子，钱都不敢取了，只想回家。他连续好几天把顾客吓到，据说他旁边的银行生意越来越好，经理让他微笑服务，他微笑服务之后，银行就彻底没人了。一个长得凶的人硬要装和善，更可怕啊。那个时候他特别痛苦，当然他经理更痛苦，他每天都想找时间偷偷写小说，但是没法写啊。经理成天跟盯着贼一样监视着他，他决定老子不干了，他想当编剧。他给我们团队投了简历，我面试他的时候问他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不录取你，你会拿枪崩了我吗？他说不会，于是我录取了他。谁敢保证他说的是真话啊？我们团队的一大特质就是欺善怕恶。李野来了之后，大家都很怕他，每次讨论剧本，只要他提任何建议，大家都鼓掌鼓掌，说好棒啊好棒啊。慢慢的，大家发现他的眼神越来越柔和了，他的语气越来越温柔了。有一天，大家发现这个1.86米的大汉居然在看元气少女缘结神，妈呀，他根本不可怕好吗？于是剧本讨论会上，他再提什么建议，我们只是觉得不好，就会直接说什么玩意儿，滚。有一次公司要拍一个短剧的片头，需要有人上身穿西装，下身穿短裤出去跑步。我说李野，你来吧。他愣了下说哦好。拍摄的时候一路上都有人盯着他嘲笑。在世界之窗，一个大妈看着他的奇装异服感叹，如今的社会怎么了？他一扭头凶狠的一瞪，怎么啦？你说怎么啦？我怕他生气去砍人，问他你没事吧？他温和笑笑，没事。公司拍短剧，他演秃头，演娘炮，演人妖，啥都演过。如果剧本写得不好，我想怎么骂就怎么骂。他还道歉说对不起。说好的黑社会呢？说好的逮谁灭谁呢？他说以前一直想写小说，想拍电影，梦想就是要拍出低俗小说、达拉斯买家俱乐部那种很酷炫的片子。在银行的时候，做着自己觉得很无趣的事，他对世界越来越有提议，简直有点愤世嫉俗了。当他终于可以每天写剧本，做喜欢的事时，他说自己血液流动的速度都快多了。在这种很燃很热血的状态下，其他事儿都算个屁，被骂算什么，丢脸算什么。有时候为了写好剧本，我也需要去求圈内的大神指点，我也需要低声下气，我也觉得有点丢脸。但是想想李野这个曾经的黑社会站在街头只穿内裤的样子，我突然有了丢脸的勇气。接下来要说的是一个超级大抠逼，他叫许超。他以前是一间杂志社的副主编，听上去很高大上吧？其实本人就是一毛不拔的矮矬穷。他住在城中村，下班回家天气超热，同事邀他一起喝糖水。他一看一杯糖水3块钱，这么贵，当场扭头走人。有一次他发烧，烧了3天，舍不得去医院，后来终于好了。大家问怎么好的，他说老子买了药的，花了2块钱呢。他人生中最奢侈的一次就是有急事儿，咬牙打一次摩的，花了7块钱巨款。他的头发永远都是自己剪的，我们跟他说街头剪发很便宜哎，才5块钱。他说什么？剪次头发5块钱，简直是打劫。这样一个极品抠逼，有一次公司要拍短剧，需要买一个道具，淘宝上这个道具有2种价位，一种15，一种750。公司预算有限，买了15块的，妈蛋，太丑陋了。我们看了15，简直丑哭了，怎么办？许超说买750块的吧，我来出这个钱。我们都惊呆了，你疯了吗？许超很奇怪，怎么啦？我只是不想看到自己喜欢的短片被拍成一坨屎啊。很多时候我们不是真的抠门，是只愿意为自己真正喜欢的事花钱。
为了喜欢的事儿，我们可能会突破原则，突破底线。所谓热爱，就是破例啊。还有个很乖巧的女孩叫小颖，她以前做的是最正常的工作，每天早上乘地铁的时候，地铁上的人都死气沉沉的，好像已经劳累了一整天的感觉。每次她都会问，为什么要每天痛苦的坐地铁，做一天痛苦的工作？她也考虑过梦想这件事儿，觉得梦想这个词离自己很远，那是有钱孩子才能追寻的吧。但是她实在受不了公司的氛围，那种每个人都偷工减料、投机取巧的氛围。她每天做的事儿也毫无价值。她跟上司说好了自己要辞职，上司让她多待1个月，做好交接。终于熬到辞职的最后1个星期，男朋友很贴心，给她买了1排养乐多，说一共5个，每天1个，喝完了你就可以解脱了。她很开心，期待着周五下班那一刻。终于到周五下午，深吸一口气，喝完第5瓶养乐多，结果上司说，拜托你能不能再多上1天班？她当场就忍不住哭了。为什么5瓶养乐多喝完了还要再上1天班？她来了我们团队，再也不哭了。她迅速变成每天都想加班的变态。有一次我让她早点回家，不用加班了。第2天她来找我，老板，是不是我最近表现不好，不配加班了？她还莫名其妙的成了我的监工。每一次我想偷懒都会被她抓到，她总是恨铁不成钢的训斥我，老板呐，你能不能勤奋点儿？说好的乖巧呢？跟他们小组开会都夜里1点了，想到第2天9点还要上班，我就说要不我们差不多了，今天就到这里吧。她瞪了我一眼，说再讨论1个小时吧。你要是着急，你先回家呗。她眼神那么严厉，我哪敢回家啊？弱弱地问一句，到底谁才是老板呢？是的，这就是我每天经历的一切。我们的团队因为工作强度太大，有个男生累到连续晕倒2次，还跟我说挺好的，体验了一下晕倒是什么感觉，下次写剧本写到晕倒戏就更真实了。因为担心大家的身体，我强制性的不允许大家周末加班，每周怎么也得休息1天。然后公司的阿姨告诉我，又有人周末偷偷来加班了，她把名字都记下来了。为了节省时间，很多员工都睡在公司里，害得我都不好意思回家了，只好也住在办公室。以至于我的很多朋友都说，咪蒙你变了，你以前不是号称要用生命在鬼混吗？你娃怎么越来越勤奋，越来越励志了？奶奶的，你以为我想啊？还不是被员工逼的。不是我的团队有多好，有多棒，而是因为当你做喜欢的工作的时候，会激发出你人性中最美好的一面。你愿意超越功利，你愿意不计较得失，你愿意付出一切。他们不是在捍卫这个公司，这个团队，而是在捍卫自己喜欢的事儿。所以不管任何时候问我，做喜欢的工作还是世俗意义上的好工作，我都会选前者。做你喜欢的工作，我不能保证你成功，但我能保证你快乐。这种快乐来自你全身心投入，每天都在进步的满足感。有人说，选一个爱人决定了你每天上床睡觉前的环境，选一份事业决定了你睁开眼每分每秒的心境。人生超过1/3的有效时间都会花在工作上，那么何必要让这1/3的人生都处于痛苦中？做一份所谓的安稳的工作，你可以清晰地看到未来，知道50年后的自己是什么样子。做你喜欢的工作，你反而看不到清晰的未来，因为你不知道自己以后会是什么样子。你充满了各种可能性，还有什么比活在对未知的期待中更酷的呢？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工作怎么办？很多人说，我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工作，该怎么办？这种茫然很可能才是大多数人的状态，因为我们中国的教育不会教你寻找你自己，成为你自己。当你把所有的时间拿来应付考试，当你稀里糊涂听父母的意见填了高考志愿，当你浑浑噩噩读完大学要找工作了，甚至当你随波逐流找了个工作干了好几年，哐当，某一天你猛然发现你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你羡慕那些从小就知道自己要什么和不要什么的人，到底要怎么才能知道你喜欢做什么呢？
首先，你的时间花在哪里是看得见的。也许你不喜欢你的专业，你不喜欢你的工作，但你一定有喜欢做的事，那就是学习和工作之外，你愿意将大把时间浪费在上面的事儿。比如你喜欢玩游戏，比如你喜欢逛街买，比如你喜欢追星，比如你喜欢看电视。你一定会问，这不是我业余时间的兴趣爱好吗？这是我喜欢做什么工作有什么关系？你不知道自己喜欢做什么，很可能就是因为你对工作的理解太狭隘了。很多你认为是消遣娱乐的事儿，都可以通过你的努力变成一份很酷的工作。比如我家罗同学的圈子就是游戏圈，很多男生从小就喜欢打游戏。我家罗同学当初进报社，就是因为这份报纸有游戏版。他的朋友很多都在游戏媒体或者游戏公司工作。有个男生从小成绩烂到家，每天都是被老妈揪着耳朵从游戏厅抓出来的。后来他考了个野鸡大学，勉强混毕业了，然后又混了几年，当上了游戏解说，然后就红了，一个月赚20多万。比如我认识的一个女生，从小就爱逛街，就爱买，她把所有的时间都花在看时尚杂志上了。现在她的淘宝店人气很不错，据说双11那天她家营业额好几百万呢，一天几百万哦，我去。比如我还认识3个女生，小都爱追星，人生目标就是不管怎么样也要进娱乐圈。周围人都觉得他们疯了，能做点靠谱的事儿吗？那是正常的工作吗？其中一个女生念了社科院经济学硕士，找了电视剧广告植入的工作。她每天可以在片场盯广告植入，可以近距离地观摩她热爱的明星。因为真心热爱并且珍惜这份工作，她成了广告植入圈最专业的人。目前她已经在做影视投资了，可以接触更高端的娱乐圈，是不是很爽？另一个女生1994年出生的大美妞，梦想是嫁给李易峰。她就想写出一个好剧本，能跟李易峰合作。她真的很拼很努力，现在是我们公司超有潜质的编剧。她要用最正当的方式，最体面的姿态站在李易峰面前。第3个女生从小就梦想要当经纪人，周围所有人都觉得这个梦想傻透了，并且难度极大，根本不可能实现嘛。她被嘲笑过很多次，她也哭过很多次。后来她就当了我的助理，她才22岁，就比好多资深经纪人还要恐怖好吗？她成天威胁我，稿子写不好就别想去吃饭。所以呢，看上去再不靠谱的爱好，只要你愿意为之努力，它都可以成为你将来的职业发展方向。又有人会说，这只是我的兴趣，不适合当成职业吧？不要把兴趣当成你的职业，这样会毁了你的兴趣。这就是我最讨厌的话之一，瞎扯淡，耽误了几代中国人。如果把兴趣当作职业，就会毁了你的兴趣。唯一能说明的是，这不是你的兴趣，这只是你一时的心血来潮。你需要认真思考的是，这真的是你的兴趣吗？你对它足够热爱吗？你愿意为之付出一切，去努力，去学习，去创造吗？我以前当记者的时候，采访过太多牛的人，最厉害的感触就是，在每个领域做到顶尖水准的人，一定是以兴趣为职业的，把你感兴趣的事做到最好，这样你才能在某个领域做到最极致、最牛，别无他选。有人说，我认真思考了，我业余时间真的没有特别明显的倾向性，看电影也行，看书也行，看电视也可以，没有强烈的爱憎，没有强烈的兴趣，我该怎么办？这种人生活中我也认识，都是属于性情温和宽容的好人，跟我这种从小就爱憎分明，从小就偏执的人是2种人。我建议他们要多去体验，多去试错，用排除法找到自己的兴趣，不要害怕失败，不要害怕出错。廖一梅就说过，从来不屑于做对的事情。在我年轻的时候，有勇气的时候，我这种以试错的方式来确定的人生丰富多彩。我们公司另一个女编剧就是喜欢陈伟霆的那个超级大学霸。以前她没有特别的爱好，到了找工作的时候不知道自己想要做什么，于是她开始尝试很多事。
他试过在报社当实习记者，他试过去网站当编辑，他试过在全球500强大公司当总裁助理。他发现自己可以认真负责地做好，但是并不会发自内心地去热爱它。虽然看上去他浪费了很多时间，但这是一种排除法，即使他没有找到喜欢的，至少他排除了他不喜欢的。然后一个很偶然的机会，他看到我们公司在招聘编剧，当时要求交一个故事大纲，这是他还没有试过的领域，他不知道自己喜不喜欢。他花了3天时间写了个故事大纲，他交上来的是我看过的最有灵气的故事大纲之一。然后他加入了我们的团队，他发现自己这才找到了真正喜欢的工作。他以前的目标是要朝9晚5，要把工作和生活分开，现在我们是朝9晚1，天天变态式的加班，他比谁都来劲。现在他是我们团队最牛的编剧。很多时候我都后怕，如果当时他没有一时冲动交了那份故事大纲，那么他就错过了自己真正热爱的工作。可是如果你愿意不厌其烦地去试错，那么总有一天你会和自己喜欢的事相遇，那种感觉会非常非常幸福，就像浩劫余生，漂洋过海，终见陆地一样。我发现还有一种情况是，很多人不是对自己的专业不喜欢，对自己的工作不喜欢，而纯粹是懒。专栏作者杨奇涵就写过一篇文章，成功跟专业无关，讲了这种现象。他说，很多人不是对专业本身不喜欢，只是不喜欢学习过程中由于智力、精力、耐力等方面的不足导致的挫败。没有什么比挫败感更能激发厌恶感了。我们很多时候把挫败感等同于厌恶感，让原本无辜的专业为我们的负面情绪买单。不喜欢，所以我不学；不学，所以我学不好。去你妹的！其实从正面来说，你把当下的事做好，你擅长的事，你就会越来越喜欢。我们不是都这样吗？擅长什么就会喜欢什么。就像小时候，你哪科成绩好，就会喜欢哪科。难道我们会因为数学只考了8分，从此热爱数学吗？我们有病吗？所以，与其花很多时间去东想西想，挑挑拣拣，不如把你手头的事用尽全力做好，看看你的上限在哪儿。伊坂幸太郎说过，你知道人类最大的武器是什么吗？是豁出去的决心。不管你是要去寻找自己的兴趣，确认自己的梦想，也不管你是要下决心做好手头的事，或者去创业，你都要记住，今天就是你余生的第一天。